全世界最火的虚拟现实游戏零度幻想，也就是大家常说的 ZFO。在这个世界里，他可不是什么无名小卒，而是等级高达998级的顶级大佬。只要再往前一步，他就能成为全服第一个满级的玩家。谁能想到，这个在游戏里叱咤风云的英雄，现实中只是个戴着头衔疯狂操作的年轻人。真正的传说马上就要诞生了，整整200个小时没合眼，这确实已经到了极限，但他根本不敢停下来，只要完成最后这一步，他就能去睡个安稳觉了。他只是想赢一次，想在这辈子留下点名声，证明自己也能把一件事做到极致。可现实总是很残酷，不管是拼命读书，还是在赛场上挥汗如雨，他永远都拿不到那个第一名。这种只能看着别人站在顶峰的日子，他真的受够了。哪怕面对这种级别的怪物，他也完全没有退缩的意思。因为在 ZFO 这个世界里，他本以为自己终于能拿个世界第一，这一剑寄托了他所有的野心和希望。结果呢，现实远比游戏要残酷得多。就在这最关键的时刻，身体却突然不听使唤了，这种感觉根本没法开玩笑。眼前越来越黑，所有的努力都在这一刻开始崩塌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最后看到的画面竟然是屏幕上那2个血红的大字，明明就差那么一丁点，明明马上就能满级了，可就在这一秒，他彻底倒在了键盘上，再也没能站起来。谁能想到，本该死掉的他竟然又活过来了？艾伦看着周围陌生的树林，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：这到底是哪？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远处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彻底打破了这份宁静。他猛地转过头，眼前的景象让他愣住了。哥布林正挥舞着凶器破坏地上的西瓜，艾伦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这些怪物竟然是游戏 ZFO 里第一个布林。眼看村民拼命反抗，可手里的锄头砸在怪物身上，竟然像纸糊的一样直接崩断了。这就是等级压制的绝望，普通人根本没有还手的余地。但艾伦却握了握拳头，这种清晰的触感告诉他，这不是在玩游戏，他真的带着这具身体来到了这个要命的世界。既然真的穿进游戏里了，那接下来的操作，艾伦可太熟了。他随手一滑，熟悉的系统面板瞬间弹了出来。艾伦等级1，职业竟然还是呆定。看着这个白得发光的账号，他心里真不是个滋味。明明在现实里，他差一点就是全服第一个满级大佬了，难道现在又要从零开始？就在这时，远处的村民扯着嗓子大喊，求他这个冒险者赶紧出手相救。看着眼前的村民，艾伦心里咯噔一下，如果这世界连求救的戏码都跟游戏里的魔王军剧本一模一样，那接下来的危险可就不是闹着玩的了。他赶紧回了一句，等会儿，我这儿正选职业呢。这话一出，旁边的村民差点气疯了，你一个1级的菜鸟，连个职业都没有，拿什么去跟火焰哥布林拼命？艾伦心里也清楚，村民说的没错，1级去挑战那种怪物，跟送死没什么区别。眼看怪物越来越近，这死局到底该怎么破？对手可是整整7级，靠那些常规职业，艾伦根本没有胜算。他死死盯着面板，最后竟然选了一个公认的废柴职业——工匠。在游戏里，这职业除了打铁，什么都不会，是没人愿意碰的天坑。可现在游戏变成了现实，艾伦心里很清楚，只要钻了那个机制的空子，这个废柴职业就是他翻盘的唯一机会。他不再犹豫，直接伸手点向了那个图标。随着系统一声提示，工匠职业正式到账。艾伦等的就是这一刻，他低声说了句：“是时候看看威力了。”紧接着，蓝色的能量在他手中疯狂汇聚。谁能想到，在这个冷兵器横行的世界，艾伦竟然利用工匠的制作技能，硬生生搓出了一把突击步枪。成功了！艾伦发现这个职业最逆天的地方，就是只要你懂原理，什么东西都能造出来。他前世为了出人头地，脑子里记下了无数复杂的机械构造，别说是一把步枪，就算是战斗机，他也能复刻出来。旁边的村民都看傻了，大喊着问他手里拿的是什么。在他们眼里，工匠就是个没人要的废柴职业。艾伦冷笑一声，看来在这个世界，大家对工匠的误解都很深啊。他缓缓扣下扳机，既然都觉得这职业垃圾，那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降维打击。枪声一响，那只7级的火哥布林瞬间就被扫成了筛子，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来。旁边的村民眼珠子都要掉出来了，一个1级的废柴工匠竟然秒杀了高出自己6级的怪物。艾伦看着手里的枪，心里已经彻底有数了。在这个技术落后的中世纪世界，他想要什么就能造什么。别人眼里的天坑职业，在他手里简直就是唯一的真神。看着被秒杀的怪物，村民们还没从震惊中缓过神来，艾伦却随手一挥，直接给他们每人发了一把步枪。他语气平淡地说：“剩下的杂鱼你们自己搞定，毕竟对他这个工匠来说，这种跨时代的杀气要多少有多少。”村民们捧着枪手都在抖，这种神兵利器竟然说送就送，简直像是在做梦。可感激之余，他们看着黑漆漆的枪口，心里又开始犯嘀咕：这玩意的威力实在太离谱，万一待会儿打偏了，或者不小心走火伤到自己人，那可就真的麻烦大了。艾伦看出了大家的顾虑，他淡定地解释说，这把枪他专门设置了权限，除了怪物，绝对不会伤到任何活人。为了证明这一点，他竟然直接对着村民扣动了扳机，火舌喷涌的一瞬间，把在场的人魂都吓飞了。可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子弹打在人身上，竟然像小石子一样直接掉在了地上，连个红印都没留下。这下村民们彻底放心了，既然没有后顾之忧，那还等什么？他们端起枪，对着那群哥布林就是一顿疯狂扫射，要把刚才受的窝囊气全部连本带利的撒出来。就在村民们疯狂开火的时候，艾伦耳边突然响起了系统提示，他竟然直接升到了2级。原来工匠这个职业最逆天的地方，就是只要别人用他造的武器杀怪，他这个制造者
就能躺着抽成经验值，这升级速度简直像坐了火箭。还没等他乐完，死里逃生的村民就跑了过来，非要把一颗火红的魔石塞给他，说是救命的谢礼。这玩意儿可是怪物的力量精华，在冒险者公会能换不少钱，是这个世界最硬的通货。艾伦看着手里的魔石，心里已经盘算好了，只要把武器发遍全世界，他就是这个世界最大的包工头。在冒险者公会眼里，魔石就是一种万能的生物电池。可还没等艾伦研究明白，远处就传来了凄厉的惨叫，一个铁罐头一样的庞然大物正迈着沉重的步子朝这边逼近。艾伦定睛一看，这家伙竟然是13级的哥布林骑士，不仅全身重甲，还是个 BOSS 级别的硬茬。看着压迫感，跟刚才那些随手秒杀的杂鱼根本就不是一个量级的。这下麻烦大了，刚升到2级的艾伦要怎么对付这个跨级出现的怪物？眼看 BOSS 逼近，村民们不仅没跑，反而自信心爆棚，觉得手里有艾伦造的神兵利器，分分钟就能把这大块头打成筛子。密集的子弹像雨点一样疯狂砸在哥布林骑士的盾牌上，火星子溅得满地都是。这场面看着确实挺唬人，可等烟尘散去，所有人都傻眼了。这怪物连皮都没破，甚至还露出一脸嘲讽，觉得这公鸡跟挠痒痒没区别。这下村民们彻底慌了神，刚才的底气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只能一边绝望的大喊，一边连滚带爬的往后退。艾伦站在原地没动，他心里很清楚，等级压制实在太严重了，普通的枪械根本破不了防。眼看怪物已经冲到了跟前，艾伦要是再拿不出压箱底的宝贝，今天这村子怕是要彻底交代在这了。看着手里这颗发光的魔石，艾伦脑子里突然冒出一个疯狂的想法，既然制造技能可以用来修补破烂，那反向操作行不行？如果直接把现成的物品当成材料献祭，是不是能瞬间爆发出更强的力量？眼看哥布林骑士的狼牙棒已经带着破空声砸到了头顶，艾伦根本没打算躲，他知道这是唯一的翻盘机会，成败就在这一哆嗦。他猛地张开手掌，蓝色的合成电光瞬间炸裂，直接把那颗魔石卷了进去。蓝色的电光瞬间收拢，一把造型狂野的火箭筒凭空出现，上面那狰狞的鲨鱼涂装看着就让人脊背发凉。看来用魔石当材料确实有奇效，不仅成功触发了稀有的特殊属性，还给这把大杀器加了层强力 buff。为了追求极致的破坏力，艾伦故意把载弹量限制在了1发，这就是要把所有的点数全都加在攻击力上。他冷静地扣住扳机，瞄准了眼前的哥布林骑士，这一发子弹就是为了彻底终结战斗而生的。这一炮下去，那个不可一世的铁罐头恐怕连渣都不会剩下。艾伦大喊一声给我中，扣下了手中火箭筒的扳机，一道耀眼的火光喷涌而出，带着鲨鱼涂装的炮弹直冲哥布林骑士的面门。这怪物刚才还挺嚣张，现在面对这种降维打击，直接被吓得愣在原地，连躲都不知道躲了。只听轰隆一声巨响，剧烈的爆炸瞬间把怪物吞没。刚才还坚不可摧的重甲，在绝对的火力面前，简直跟纸糊的没区别。看着眼前冲天的火光，艾伦淡定地收起武器，耳边传来了清脆的系统提示音。这一炮下去，他的等级竟然刷刷往上涨，直接连升2级。现在的他已经达到了4级，这种升级速度连他自己都没料到。硝烟散去，地上只剩下一颗闪烁的红魔石。旁边的2个村民已经彻底看傻了，在他们的认知里，工匠造出来的武器都是残次品，可一轮刚才那一炮简直强得不讲道理。艾伦盯着手里的蓝色能量，心里已经有了盘算。魔石制造虽然威力大，但魔力耗尽就会碎裂，以后得看情况切换模式了。村民忍不住冲上来追问，问他是不是哪个大师家的天才，不然怎么可能这么强？艾伦只是平静地回过头，淡淡地说了一句：“不，我只是个刚上路的菜鸟。”艾伦的眼神里透着自信，他很清楚自己可不是那种只会打杂的后勤。现在的世界正被魔王军的阴影彻底笼罩，到处都是无休止的战争和混乱。就这样，在这个乱成一锅粥的世界里，一个从来没见过的工匠诞生了。艾伦随手捡起地上的红魔石，心里已经彻底摸清了工匠这个职业的门路，只要利用好这套机制，他的等级马上就能起飞。这种升级效率绝对是别人想都不敢想的。看着手中的魔石，他已经在心里定下了目标，这一次他要成为世界上第一个冲到999级的人。本来只是想进山测试一下星座的装备，谁能想到竟然撞上了这种大家伙。等级压制整整7级，这下踢到硬石头了。艾伦没打算退缩，既然来了，那就拿你试火候。火舌瞬间喷涌，子弹密集成网。本以为刚才那几枪已经够这家伙受的了，谁知道他不仅皮厚，竟然还能自我修复。光靠手里的子弹，恐怕很难彻底解决战斗。艾伦停下攻击，既然硬攻行不通，那就换个玩法，正好拿他试试新觉醒的改造能力。蓝色光芒亮起，真正的杀招现在才要开始。合成成了，这把枪已经脱胎换骨，枪身上多出来的这个凹槽就是反败为胜的关键。只要把魔石装进去，这把武器的威力绝对会提升到一个恐怖的境界。背包，艾伦反手取出一块橙色晶体，这是刚刚到手的石巨人魔石，最强的枪配上最硬的核。他直接把魔石按进槽位，能不能行就看这把了。随着一阵强光闪过，这把步枪竟然自带了穿透属性，这意味着不管这家伙的皮有多厚，在艾伦面前都跟纸糊的一样。石巨人还在那边疯狂咆哮，他根本不知道眼前的对手已经完全进化了。既然你这么急着送死，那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无视防御，尝尝这个。艾伦扣下扳机，带有穿透属性的子弹瞬间倾泻而出。石巨人还想靠双臂硬扛，可他那引以为傲的防御，在这些子弹面前简直就像纸糊的一样。
子弹直接贯穿了岩石躯体，这家伙连惨叫都还没发出来，整个身体就开始大面积崩塌。随着最后一声巨响，不可一世的石巨人彻底炸成了碎片，尘埃落定。这次试枪的效果比预想的还要好。艾伦看着满地的碎石，等级直接跳到了14级。虽然魔石在刚才的爆发中碎了，但只要武器本体没坏，随时都能重新装填。这波改装简直稳赚不赔。就在他捡起掉落物的时候，等级竟然又往上涨了1级。还没等他高兴太久，系统突然弹出一条全服公告：舒兰村的村民们竟然靠着他随手合成的武器，成功击退了半兽人大军。看来那些家伙已经彻底掌握了这些武器的用法。从那以后，艾伦走遍了附近的村庄，把合成出来的武器分发给村民。他发现了一个升级的捷径，只要村民用这些武器打怪，他就算躺着不动，经验值也会从四面八方汇集过来。这简直就是升级版的税后收入，既能帮村子维持治安，自己的等级还能蹭蹭往上涨。艾伦现在无比庆幸，当初选工匠这个职业，真是这辈子最正确的决定。与此同时，在宏伟的冒险者工会总部，一个惊人的消息传开了。有人低声议论说，最近出了个怪物新人，短短几天时间，等级就像坐了火箭一样狂飙。这个反常的升级速度，已经彻底引起了工会高层的注意。工会内部彻底炸开了锅，所有人盯着魔法镜子里的数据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有人惊呼，这数值是不是出错了？短短4天时间，等级竟然从4级直接飙到了15级，这种速度就算坐火箭也赶不上。正当大家怀疑系统故障时，那个名字浮现了出来，艾伦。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，工会里的女职员指着屏幕尖叫：“快看他的职业，这家伙竟然是个工匠！”这下全场都沸腾了。谁都知道工匠是公认的垃圾职业，怎么可能升级升得这么快？为了弄清真相，工会高层直接调出了战斗回放，想看看这个艾伦到底是什么来头。可当画面投影出来的那一刻，所有人都看傻了。这个本该躲在后方的工匠，竟然在用纯粹的物理攻击正面压制巨大的石巨人。看着屏幕里的战斗画面，工会职员们彻底怀疑人生了。他们这辈子都没见过这种造型诡异的武器。以防御力著称的石巨人，在艾伦面前竟然像切菜一样被瞬间秒杀，这火力简直离谱到了极点。主管盯着数据分析，虽然艾伦现在只有15级，但爆发出的破坏力已经能和50级的顶级强者平起平坐，这完全打破了职业常识。谁说工匠做出来的武器就一定是垃圾？主管意识到事态严重，立刻下令向会长汇报。他死死盯着画面里的艾伦，心里隐约有个预感，这个男人或许就是工会苦苦寻找的那个神秘容器。工会的监控球前再次传来了惊呼声，艾伦这家伙竟然又跟 BOSS 干上了。这次出现在他面前的是等级高达27级的巨型杀虫，普通冒险者见到这种怪物躲都来不及，但在艾伦眼里，这只杀虫简直是完美的活靶子。虽然血条厚的离谱，但防御力却低得可怜。他冷静地分析着局势，火箭筒威力虽大，可惜只能打1发，这显然满足不了他的胃口。艾伦决定玩个大的，他想看看哪怕是一件不起眼的小武器，经过他的疯狂改造，到底能堆出多么恐怖的火力极限。艾伦拿出了刚爆出来的宝贝，那是石巨人的魔石，他打算趁热打铁，现场表演一手神级合成。随着合成光芒闪过，原本普通的手枪属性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攻击力竟然直接暴涨了55%，这种增幅简直离谱。但这仅仅是个开始。艾伦看着手里的武器，显然还没打算收手，他反手又掏出一颗魔石，准备强行进行2次改装。这把枪的极限到底在哪？谁也说不准。合成的光芒散去，一切尽在艾伦的掌握之中。这把手枪不仅攻击力惊人，还额外附带了致命的冰冻属性，就算不能一枪秒杀，只要触发了减速和冻结，这只怪物就彻底废了。艾伦冷静地举起枪口，面对如大山般压下来的杀虫，他连眼皮都没眨一下，这么大的块头对他来说就是个活靶子。随着一声枪响，子弹精准贯穿了怪物的躯体，极寒的能量瞬间爆发，原本狂暴的杀虫竟然从伤口处开始迅速结冰，转眼之间，这只巨兽就变成了一根巨大的冰棍。刚才还不可一世的杀虫，现在已经彻底成了一座冰雕。艾伦走上前去，只是轻轻一碰，整座冰山瞬间分崩离析，化成了漫天的碎片。谁能想到，一把火力远不如火箭筒的手枪，竟然能直接秒杀这种级别的 BOSS？ 艾伦心里很清楚，工匠这个职业简直是开了挂。他弯腰捡起掉落的战利品，眼神里没有丝毫波澜。解决掉这个大家伙，对他来说仅仅是个开始。他收起魔石，看向远方的荒漠，接下来的计划只会比现在更疯狂。忙活了大半天，艾伦总算打算回城了。他兜里揣着不少宝贝，准备去工会全部变现。当他把魔石倒在柜台上时，对面的接待员直接看傻了。这些魔石密密麻麻堆成了小山，这数量简直离谱。接待员一边清点，一边随口问了一句他的名字。艾伦也没多想，直接报上了大名。可谁知道听到艾伦这2个字，接待员整个人都愣住了。他赶紧叫住准备离开的艾伦。艾伦还没来得及拿钱走人，麻烦就先找上门了。一阵沉重的脚步声由远及近，一群全副武装的守卫直接把他围得死死的。艾伦还没搞清楚状况，领头的守卫就冷冰冰的开了口。对方不仅知道他的名字，还说他现在被盯上了。面对这没头没脑的指控，艾伦刚想开口询问，对方却根本没打算跟他废话。就在这一瞬间，几道发光的魔法锁链凭空出现，结结实实的缠住了艾伦全身。守卫根本没打算跟艾伦商量，
语气冷得像冰块一样，直接宣布从现在开始要把他强行带往工会总部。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艾伦整个人都懵了，他还没来得及开口辩解，局势就已经彻底失控。冒险者工会总部会议室，这阵仗摆明了是要给艾伦一个下马威。主位上的男人发话了，先把锁链解开。他盯着艾伦说：“升级速度这么快的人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”艾伦活动了一下手腕，语气里全是火药味。既然这么想见我，那就直说吧，找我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对方终于按捺不住了，眼镜男猛地拍桌子站起来，非要艾伦给那把枪交个底。艾伦连眼皮都没抬一下，直截了当地告诉他，这东西超出了你们的认知，就算说了你们也根本听不懂。旁边坐着的男人冷笑一声，嘲讽艾伦口气太大，区区一个工匠，难道那破武器真有那么神？艾伦这下全明白了，这帮人绕了这么大个圈子，又是威胁又是嘲讽，原来是想用激将法套话呀。既然这帮人非要看，艾伦索性当众露一手，他直接发动合成技能，打算给他们一点小小的震撼。蓝光闪过，一把突击步枪凭空出现，艾伦随手把枪扔在桌上，让他们随便检查。这帮人凑近一看，当场就全傻眼了，这武器的攻击力竟然能跟同等级的骑士不相上下，更离谱的是他居然能连续发射30次，这种属性简直就是降维打击。看着这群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艾伦头也不回地往外走。既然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他可没工夫在这儿浪费时间。艾伦根本不想在这儿耗着，他直接摊牌了，自己的目标是冲到满级，没时间陪这帮人玩过家家。眼看他要走，工会高层急得拍桌子叫住他，试探着问了一句：“你练到99级，难道是为了去讨伐魔王？”艾伦停下脚步，算是默认了，毕竟魔王军到处作乱，把外面的世界搞得一团糟，这对谁都没好处。男人的神情变得异常凝重，他承认局势已经失控，人类正面临前所未有的危机。就在前几天，又有一座大城市彻底陷落了。艾伦摆了摆手，让这帮人下次记得先预约，随后转身就走，根本没打算多留一秒。男人急忙在后面喊住他，说：“还有最后一件事，要是真想快速升级，单打独斗可不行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加入工会。”看艾伦有点犹豫，男人赶紧开出诱人条件，只要他点头，自己可以亲自走后门，送他进最顶尖的 A 级工会。话还没说完，旁边的同僚坐不住了，直接冲上来把男人按住，大骂他不讲武德。这帮工会大佬为了抢人，差点没在办公室里打起来，又是许诺顶级待遇，又是推荐精英小队，一个个争得面红耳赤。就在场面快要失控的时候，艾伦突然抬手打断，直接给这帮人泼了一盆冷水。他说自己现在完全没有加入工会的打算，比起被规矩束缚，他更喜欢当个自由的独行侠。这话一出，刚才还吵得不可开交的房间瞬间安静了下来。男人只能尴尬地推推眼镜，表示如果以后改主意了，工会的大门随时为他敞开。艾伦到了声线，推开大门径直离去。看着艾伦离去的背影，工会这帮人半天没回过神，这家伙就像个谜，根本没人能看透他。更让他们感到离谱的是桌上留下的这把步枪，眼镜男研究了半天也没看明白这玩意儿到底是怎么运作的。旁边的壮汉也直摇头，这东西的制造工艺简直是对这个世界的降维打击，根本不是一个15级工匠能搞出来的黑科技。为了弄清楚其中的秘密，工会决定动用最高权限，召集全国最顶尖的铁匠，必须把这件武器彻底拆解分析。而此时此刻，在遥远的地下城入口，大部队已经集结完毕，这里就是狼矿地下城入口。不管在哪个世界，副本门口永远是人挤人，大家都在忙着组队拉人。有个绿头带的小哥看艾伦一个人在那晃悠，赶紧挥手打招呼，说队伍里正好缺个劳动力，问他要不要一起。结果这哥们儿定睛一看，艾伦头顶显示的等级竟然只有区15级，这下他整个人都不好了。这可是25级的副本，带个15级的纯属拖油瓶。小哥当场变脸，话都没说完就转头跑了，嘴里还嘟囔着让他别来送死。看着对方嫌弃的背影，艾伦不但没生气，反而露出一丝玩味的笑。艾伦之所以来这儿，可不是为了看风景，而是盯上了这里的越级加成。在这个世界，越10级打怪经验最肥，他就是来越级碰瓷刷等级的。正当他盘算着怎么升级最快，不远处突然传来一声尖叫，打破了副本门口的嘈杂。艾伦停下脚步，目光看向了骚乱的中心，原来是几个地痞流氓正围着一个落单的小祭司，带头的家伙叫卢卡斯，是个65级的剑士，这等级在新手区简直就是横着走。卢卡斯一边动手动脚，一边还厚着脸皮说，只是想邀请艾玛加入队伍。可他那副猥琐的表情明摆着是没安好心。面对这种等级压制，20级的艾玛根本无力反抗，只能任由对方拉扯。这帮人仗着等级高，简直是无法无天了。周围的人都在小声嘀咕，原来这个卢卡斯是个惯犯，专门在副本门口物色女性，强行把人带进地下城。至于进去之后会发生什么，大家心里都清楚。虽然看着揪心，但没人敢站出来说个不字。毕竟卢卡斯等级太高，而且出了名的心狠手辣，谁要是敢坏他的好事，下场恐怕会很惨。艾玛被推倒在地上，还在拼命解释，他只想找等级差不多的人组队，根本不需要什么高玩带飞。可这种拒绝在卢卡斯眼里根本不算什么，他一边说着软话，一边带着手下围了上来，嘴上说是为了帮他升级，可那付吃人的表情已经彻底暴露了这帮人的本性。眼看这群人渣就要动手，艾玛已经退无可退，可还没等他碰到艾玛，脚下的地面突然蓝光大作，一股恐怖的力量正在地底汇聚。谁也没看清发生了什么，一个金色的手掌雕像竟然直接破土而出，精准地击中了卢卡斯的要害。
刚才还不可一世的卢卡斯瞬间就倒在地上没了动静，几个跟班直接看傻了眼。这大白天的，地上怎么会突然长出手来？就在这时，艾伦不紧不慢地走了过来，脸上看不出任何波澜。他一边走一边敷衍地道歉，说自己的技能不太好控制，刚才只是不小心手滑了。卢卡斯这下彻底炸了，指着艾伦的鼻子破口大骂，在这片区域还没人敢让他这么丢脸，他发誓要让这小子付出代价。面对这种威胁，艾伦连眼皮都没抬一下，他一边护住身后的艾玛，一边慢条斯理地解释，说自己只是在测试远程合成，谁知道刚好有个混蛋挡在路中间。这句话简直是火上浇油，卢卡斯气得当场拔出长剑，既然对方给脸不要脸，那就只能用拳头说话了。他可没打算手下留情。可就在准备动手的一瞬间，卢卡斯突然愣住了，他盯着艾伦头顶的等级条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这个嚣张的家伙竟然才15级，刚才的紧张感瞬间消失。卢卡斯和跟班们笑得前仰后合，一个15级的菜鸟居然敢挑衅65级的剑士，这已经不是胆子大，这简直就是活腻了。卢卡斯冷哼一声，收起了剑，他觉得对一个15级的菜鸟动手，传出去只会让自己变成笑柄，于是他装出一副大度的样子，说今天要破例饶艾伦一命。艾伦根本没把这威胁当回事，只是随口应了一声，拉着艾玛转身就走，这副完全没把对方放在眼里的态度，让卢卡斯心里更不爽了。艾玛在一旁不停的道谢，觉得要是没有艾伦，今天肯定难逃一劫。可一伦还是那副冷冰冰的样子，直言自己并不是为了救人才出手的。还没走出去几步，卢卡斯阴魂不散的声音又响起了。他说自己确实答应了不杀人，但可没打算就这么放他们离开。这变脸的速度比翻书还快。艾伦停下脚步，想看看这家伙到底还要耍什么花招。结果卢卡斯指着身后的地下城入口，提出要来一场比试。看来这顿打，卢卡斯是铁了心非挨不可了。卢卡斯提出了一个无耻的要求，他要和艾伦比是通关速度，来一场地下城竞速赛，还威胁说如果自己赢了，就要把艾伦那张脸彻底揍扁。艾玛在一旁急得不行，大喊着这根本不公平，毕竟一轮才15级，怎么可能跑得过65级的剑士？这明摆着就是欺负人。谁知道卢卡斯变本加厉，露出一副猥琐的嘴脸，说如果艾伦输不起，那就把艾玛当成奖品送给他。这下流的样子把艾玛吓得连话都说不出来。就在气氛降到冰点的时候，艾伦竟然面无表情地答应了。他不仅没有退缩，甚至还表现得非常从容，仿佛这场比赛已经胜券在握。卢卡斯还没来得及得意，艾伦接下来的话更让他火大。艾伦说如果自己赢了，他甚至不需要任何奖品，因为在他眼里，卢卡斯根本不配当他的对手。卢卡斯听完笑得更狂妄了，他觉得艾伦纯粹是在装腔作势，在他看来，一个15级的菜鸟根本没有1/1000赢的可能。艾伦漫不经心地抓了抓头发，语气里满是不屑。他说其实自己挺纠结的，就算真的赢了这种小角色，估计也拿不到什么像样的奖品。这番话简直是杀人诛心，意思很明显，卢卡斯在他眼里根本没啥油水，连当对手的资格都勉强。这种赤裸裸的轻视比直接动手还要伤人。卢卡斯这下是彻底炸毛了，他死死盯着艾伦，恨不得当场把这小子撕碎。在他看来，一轮已经不是狂妄了，简直是疯到了家。他一字一顿的放下狠话，觉得艾伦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蠢货，完全不知道天高地厚，更不知道自己惹到了什么样的麻烦。这就是传闻中的狼之矿山。还没进门，艾玛就开始打退堂鼓了。他急得不行，毕竟一轮才15级，可这里的等级要求起码要25级，这简直就是去送死。艾伦却根本没当回事，直截了当的说他从一开始就打算来这刷怪。就在两人准备进本的时候，卢卡斯又跳出来找茬了。他阴阳怪气的问，难道你打算一个人硬闯？他指着旁边那群人嘲讽道，既然你这么弱，不如在那堆废物里找几个队友，省得死得太难看。面对卢卡斯的挑衅，艾伦直接反唇相讥，他说你读65级了，居然还要靠抱团才能进本，真是让人看笑话。这句话直接戳到了卢卡斯的痛处，他气得半天说不出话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艾伦走远。艾伦摆摆手，表示随你们的便，反正他根本不在乎。就在这时，艾玛突然追了上来，大声喊着要跟艾伦一起去。一个组队邀请弹了出来，所有人都以为艾伦会顺坡下驴，带上这个祭司，结果他连看都没看一眼，冷冰冰的丢下一句没兴趣。眼看艾伦就要点下拒绝，艾玛急得直接冲了上去，一边追一边大喊，求你带上我吧。他挡在艾伦面前，语气变得非常认真。他说事情变成这样，他也有责任，绝对不能让艾伦一个人去冒险。艾伦盯着他看了半天，最后还是没辙了，叹了口气说行吧，那就带上你。他随手点下了接受。艾玛这下总算得偿所愿，开心的连声谢个不停。卢卡斯在背后大声叫嚣，说他根本不在乎艾伦的死活，但千万别让艾玛死在里面。这群人渣聚在一起笑得非常难看，甚至还打起了艾玛的主意。艾玛被吓得不轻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只能紧紧跟在艾伦身后。艾伦一言不发，直接走到了副本入口处，屏幕上显示着全服最高纪录19分12秒。这个成绩已经保持了很久，但在艾伦眼里这根本不算什么。他看着记录自言自语，凭现在的实力破掉他简直轻而易举。既然这群人想看笑话，那就让他们看看什么才叫真正的实力。艾伦低声说了一句出发，两人直接迈进传送门，正式踏入了狼之矿井。刚一进门，眼前的景象就让人倒吸一口凉气，到处都是密密麻麻的怪物，20级的邪恶蝙蝠，22级的巨型毛虫，甚至
还有成群结队的不死战士。艾玛看着这阵仗，心里顿时凉了半截。这怪物的数量也太多了，他忍不住嘀咕：这些怪物的等级这么高，照这个速度打下去，恐怕连 BOSS 的面都见不到。这第一关就是块难啃的硬骨头。面对密密麻麻的怪物，艾伦表现得非常淡定。他说这根本不是问题，不过是一群弱鸡在扎堆。他转头看向艾玛，一脸嫌弃地说：你这法杖太碍事了，赶紧把它收起来。艾玛还没反应过来，艾伦就伸出了手。他说既然已经组队了，那就要让你也动动手。紧接着一轮周身蓝光大作，直接发动了合成技能。还没等艾玛明白发生了什么，两把沉甸甸的重型双枪就直接塞到了他手里，攻击力135，自动装填，零延迟换弹。艾玛看着手里的武器，整个人都懵了，这东西的攻击力高得离谱，完全超出了他的认知。艾伦语气平淡的解释，这东西叫枪，在这个世界上只有他一个人能造出来。看着前方涌过来的怪物大军，艾伦没有丝毫慌乱，反而开始现场教学。他说这东西用起来很简单，不需要什么复杂的咒语，只要把准心对准敌人，然后扣动扳机就行。随着一阵震耳欲聋的轰鸣，枪口喷射出耀眼的火舌，密集的子弹像雨点一样扫向前方。刚才还气势汹汹的怪物，在火力的覆盖下瞬间被打成了筛子。艾玛还在感叹这武器的神奇，艾伦已经利索地检查好了装备，他头也不回地催促：别在那发愣了，你也得加入战斗。艾玛紧张地应了一声，学着艾伦的样子扣动了扳机。刹那间火光冲天，密集的子弹直接把怪物群淹没。但这武器的威力实在太大，艾玛被震得大声尖叫。他说自己根本控制不住，这后坐力简直要把人掀翻。艾伦却淡定地解释，他是故意把后坐力调大的，反正这里的怪物到处都是，你闭着眼睛瞎扫都能打中。眼看怪物被清理的差不多了，艾伦眼神一冷，直接带头冲了出去。他说废话到此为止，现在我们要直取 BOSS 的老巢。另一边的卢卡斯也刚刚结束了一场血战，他随手甩掉剑上的血迹，动作利索的收刀入鞘。队友在一旁看着他，忍不住调侃了一句，说他这个人真是坏透了。卢卡斯装作听不懂，反问对方是什么意思。队友直接拆穿了他的把戏，说这个地下城有个隐藏机制，第一次通关的人会触发一个额外的强力 BOSS， 你刚才故意挑衅那个新人，就是为了给他挖坑吧？卢卡斯听完冷笑一声，终于不再掩饰，他承认自己就是故意的。在他眼里，那个叫艾伦的新人，这次肯定要吃不聊兜着走，光是浪费掉的时间就够他受的了。卢卡斯带着小队继续深入，他一边走一边冷笑，断定艾伦那小子根本没机会见到最后的 BOSS。他摊开手，语气里全是嘲讽，觉得艾伦就算运气好能闯过去，最后也只能是送死。队友在一旁听得直冒冷汗，心说自家老大这回真是打算把人往死里整。卢卡斯心里更是不痛快，他觉得艾伦之前让他丢了脸，虽然不能亲手解决，但这个陷阱已经足够让对方消失。可他做梦都没想到，就在他还在白日做梦的时候，艾伦和艾玛已经站在了副本最深处的大门前。艾玛看着眼前的紫色光芒，总算松了一口气，感叹这一路折腾终于还是走到了最后。艾伦却淡定地看了一眼时间，语气平静的吓人。他说才过了不到10分钟，这进度是不是有点太慢了？艾伦看着眼前的烂摊子，忍不住开始翻旧账。他说要不是有人乱踩陷阱，进度起码能快上1倍，不是掉进坑里，就是被机关卡住，动弹不得。艾玛自知理亏，只能在那小声求饶，说自己毕竟是第一次，让艾伦千万别往心里去。艾伦无奈地摇了摇头，不过这一趟也没白忙活，他发现自己的等级竟然一口气提升了3级，看来这个地下城的经验值比预想的还要丰厚，就连一直划水的艾玛也跟着升了1级。艾玛这下可来劲了，反倒催促起艾伦别发呆，说再不抓紧时间速通奖励可就没了。艾伦看着他那副积极的样子，只能叹了口气，心说这到底是谁在拖后腿？艾伦推开沉重的大门，语气里透着一丝不耐烦。他说行吧，赶紧把这事儿了结了。可就在大门开启的一瞬间，一股恐怖的威压扑面而来，艾玛被这股气息震得连退几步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眼前的景象完全超出了他们的预料，原本空旷的房间里竟然站着2个庞然大物，一个是毛色雪白的狼后，另一个是浑身漆黑的狼王，而且2个家伙的等级全都达到了25级。艾玛这下彻底傻眼了，他怎么也没想到这副本里的 BOSS 竟然成双成对地出现了，看来卢卡斯那个混蛋确实没撒谎。艾伦盯着眼前的2只巨兽，突然想起一件事，他说差点忘了，这地方居然还有手通限定奖励。艾玛一听这话直接炸毛了，既然有这种好事，怎么不早点告诉他？还没等2人多说几句，狼王和狼后就发出了震天的咆哮，化作2道残影直冲他们面门而来。艾玛吓得大喊，说他们已经杀过来了。艾伦迅速举起双枪，但他心里很清楚，狼人的速度极快，而且闪避率高的离谱。对于玩枪的人来说，这种高敏捷的怪物简直就是最难缠的对手，就算瞄得再准，子弹也很难碰到他们。眼看2只狼人冲了过来，艾伦赶紧下令让艾玛先用火力压制，帮他争取一点时间。艾玛虽然心里没底，但也只能硬着头皮答应。他闭着眼对着前方疯狂扫射，子弹像不要钱一样打出去，可结果让人心凉了大半截。这2只狼人的动作实在太快，在密集的弹雨里闪转腾挪，竟然连一根毛都没伤到。艾玛这下彻底崩溃了，大喊着根本打不中，这完全就是在浪费子弹。艾伦冷静地观察着局势，发现这2只畜生学聪明了，竟然开始分头包抄，这下事情变得麻烦了。他当机立断做出分配，让艾玛
去拖住那只白色的狼后，自己则负责搞定狼王。艾玛听完差点没哭出来，连压制都做不到，现在居然还要他去单挑，这简直就是让他去送命。艾玛的子弹再次扑了个空，狼后的速度快到让人绝望。他心里很清楚，照这个节奏打下去，他们根本没有胜算。就在他愣神的一瞬间，狼后已经杀到了跟前，巨大的利爪带着破风声，直冲他的脑袋抓了过来。艾玛吓得大声尖叫，觉得自己这回肯定死定了。可就在这命悬一线的时刻，艾伦却在阴影里露出了微笑。他并没有急着冲过去救人，而是冷静地启动了技能，嘴里轻声念道：“合成！”一道耀眼的蓝色光芒瞬间炸裂，抓到你们了！这下谁也别想跑，陷阱精准咬住目标，局面彻底反转了。艾玛还没反应过来，刚才还凶神恶煞的怪物竟然全都被钉死在原地。艾伦一脸淡定，刚才让大家拖延时间，就是为了完成这次远程合成。谁能想到合成技能还能这么晚？现在这群怪物动弹不得，在艾伦眼里，他们已经和杂鱼没什么区别了。接下来该彻底清场了。胜负已定，艾伦没打算给对手留活路，冷冷地丢下一句再见，直接送他们上路。随着怪物化成碎片，这场恶战总算收场了。艾玛也带着好消息跑了过来，原来另一边的女王也被他顺利解决。就在这时，系统面板突然刷屏，不到10分钟通关全场，这下厉害了，他们竟然刷出了全服最高纪录。艾伦看着记录还不满意，说明天打算一个人再来一趟，直接把榜首的位置给霸占了。这想法要是让卢卡斯知道，估计得当场气晕过去。既然副本已经清完，两人也没打算多留，直接穿过传送门回到了营地。艾玛这一路上又是道谢，又是担心手里的双枪太贵重，结果一轮头也不回，随口一句随你处置，这大方的态度简直让人没法接话。可他们还没走远，副本门口的冒险者们就炸开了锅。有人认出艾伦就是之前那个疯子。最离谱的是，大家低头一看时间，这可是顶级难度的副本，他们竟然只用了10分钟。看着艾伦从副本里走出来，旁边的路人开始阴阳怪气，觉得他是怕了卢卡斯，才趁没人注意偷偷当了逃兵。艾伦听完只觉得好笑，反问了一句：“谁说我是逃出来的？”这话一出，周围的人笑得更欢了，都觉得他在吹牛，还劝他别死，要面子活受罪。艾伦也懒得废话，直接指了指旁边的记录水晶，让他们自己去看。既然已经打破了全服记录，名字肯定已经在上面挂着了。刚才还在嘲笑的路人，这下彻底没声了。这帮人还是不信邪，觉得艾伦连推荐等级都没到，一个生活职业的工匠怎么可能刷出全服第一？带头的男人骂骂咧咧，非要亲手去摸一下记录水晶，结果手刚碰上去，整个人就僵在了原地。屏幕上清清楚楚写着9分48秒，艾伦和艾玛的名字就这么大摇大摆地挂在榜首。这下全场都炸了，这成绩简直是见了鬼，比之前的记录快了不止1星半点。刚才还嚣张的路人，现在直接瘫在地上，半天说不出一句话。艾伦可没打算低调，随手一挥，蓝色的能量瞬间在指尖炸开。他冷冷地丢下一句话：“想知道为什么吗？这些武器就是答案。”路人颤抖着接过这把奇怪的铁家伙，整个人都傻了。这玩意儿的攻击力竟然有153，甚至还能自动装填。在这一身新手装的营地里，这属性简直就是数值怪，完全是降维打击。艾玛倒是一脸轻松，还在旁边热心地教大家怎么用，说只要把准心对准敌人，然后轻轻扣下扳机，随着一阵震耳欲聋的轰鸣，火蛇瞬间吞噬了前方的一切。看着眼前这恐怖的火力，刚才还在质疑的路人，现在只觉得脊背发凉。他忍不住看向艾伦离开的方向，这个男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周围的人还在为了看一眼武器挤得不可开交，艾伦却已经没兴趣再待下去了。对他来说，留在这里纯属浪费时间。他穿过嘈杂的人群，头也不回地往外走，根本不在乎自己刚才引起了多大的轰动。就在这时，人群中有一道目光死死地锁在了他的背影上。这个蓝发女人显然发现艾伦绝不是个普通的工匠。积10分钟后，副本入口处光芒一闪，卢卡斯带着人大咧咧地走了出来，一边揉着肩膀，一边得意地宣布通关成功。他现在还满心以为自己依然是那个破纪录的王者。卢卡斯这帮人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觉得50多分钟的成绩拿捏这场比赛简直是稳操胜券。他大摇大摆地坐在副本门口，就等着看艾伦那帮新人的笑话，甚至还跟小弟们打赌，说那几个菜鸟肯定已经死在里面了。就在他做着白日梦的时候，旁边一个路人实在看不下去了，走过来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说：“你要找的人早就回家睡觉了。”卢卡斯听完还没反应过来，一脸不屑的冷哼一声，觉得艾伦肯定是怕输，提前找机会开溜了。路人接下来的话像重锤一样砸在卢卡斯心上，人家根本没跑，而是实打实地通关了。卢卡斯听完直接笑出了声，觉得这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就凭那2个刚出山的小杂鱼，怎么可能比他的精英小队还要快？他只褶路人的鼻子，让他少在这里说梦话。可路人的表情却越来越严肃，语气里没有半点开玩笑的意思。不只是比你快，他们通关的速度已经打破了这个世界的最高纪录。这句话一出，卢卡斯彻底破防了。他猛地一掌拍在旁边的石柱上，整个人陷入了疯狂的愤怒。这种荒唐的事情怎么可能真的发生？卢卡斯颤抖着手看向副本门口的记录屏幕，那一串数字简直是对他的一种羞辱。9分48秒，这个成绩意味着什么？他们拼了命才跑近1小时，可一轮只用了不到10分钟，这已经不是实力的差距，而是彻头彻尾的降维打击。卢卡斯死死盯着屏幕上的名字，感觉整个世界都塌了。他瘫坐在地上，任凭小弟在旁边怎么叫都没反应。这不可能，绝对是个骗局。
我怎么可能会输？卢卡斯对着天空歇斯底里的咆哮，可无论他怎么发疯，事实都已经无法更改。与此同时，在城市深处的阴暗角落里，已经有大人物盯上了艾伦。他看着手里关于艾伦的资料，意识到这回是碰上硬茬子了。这种人如果不能为己所用，那就绝对不能让他活下去。就在这时，门外传来了敲门声。进来，男人低声回应了一句，语气里透着一股不容置疑的威严。推门而入的男人浑身散发着寒气，一看就是个刀口舔血的狠角色。他开门见山地问：“听说你有一笔买卖要找我们？”男人没有废话，直接把艾伦的照片推到了桌面上。没错，我要你除掉这个人。刺客盯着照片里的艾伦，冷笑着评价了一句：“这家伙看起来是个硬茬子，恐怕没那么好对付。”雇主二话不说，直接把一整袋沉甸甸的金币重重地砸在桌子上。只要能办成，酬金绝对少不了。他伸出手指，死死按住照片上那个男人的脸，一字一顿地念出了那个名字：艾伦。杀了他！为了躲避卢卡斯的报复，艾玛决定先换个地方待着。他认真地向一轮道别。艾伦觉得没必要躲得这么远，甚至提出要帮他解决掉麻烦。但这一次，艾玛拒绝得很干脆。他说自己也是个冒险者，总不能一辈子都靠别人保护。不过，艾玛临走前还放了狠话，说要去狼之隧道破个记录，让自己的名字留名青史。艾玛挥着手，大声喊道：“以后有机会在一起组队啊！”随着系统提示他退出队伍，艾伦又变回了独行侠。几天后，为了测试自己的合成技能，艾伦独自来到了一片荒野。毕竟这关系到以后的升级效率，绝对不能出差错。他调动起全身的能量，嘴里念叨着一定要成功。随着一阵耀眼的蓝色电光，眼前的景象让所有人都傻眼了。谁能想到，他竟然凭空手搓出了一辆坦克？看着这个钢铁巨兽，艾伦满意的笑了。有了这种级别的重火力，接下来的路怕是要横着走了。艾伦钻进驾驶舱，仔细检查，发现控制系统已经完美复刻。他给这个大家伙起名黑豹4号，本以为能直接开出去横扫全场，结果尴尬的事情发生了，这坦克没油，根本跑不动。虽然他的技能能手搓各种神兵利器，但在这个世界里，水、电和汽油这种消耗品是没法凭空制造的。这就像是造出了顶级超跑，却发现没地方加油一样，让人头大。不过这一切都在他的意料之中。既然常规燃料搞不到，那就用点不寻常的手段。艾伦手上再次亮起蓝色电光，他已经想到了能让这台钢铁巨兽动起来的绝妙主意。既然这个世界没有汽油，那就用魔法石来当万能电池。艾伦把发光的矿石塞进能量槽，这也就意味着只要有魔力，这台钢铁巨兽就能彻底活过来。随着一阵低沉的轰鸣声，履带开始在荒野上疯狂转动，黑豹4号终于动了。艾伦兴奋地喊了一声好，这种魔改版的重型坦克简直就是降维打击。还没等艾伦高兴太久，能量槽里的魔石突然碎了一地，这大家伙简直是个油老虎，一瞬间就把魔力吸得干干净净。看来以目前的魔石等级，根本带不动这种重型坦克。艾伦无奈地爬出驾驶舱，既然大的玩不转，那就先搞个小的试试。他再次发动合成技能，蓝色的电光在指尖疯狂跳跃。既然魔石能当能源，那就做一个更省电的精密玩意。随着光芒散去，一台智能无人机出现在他手中。虽然个头不大，但在这个世界绝对是侦察神兵。艾伦轻轻按下一键启动，这台小东西又会给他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艾伦看着无人机腾空而起，他想试试这小东西到底能撑多久。随着指令下达，无人机迅速爬升，开始对周围环境进行全方位扫描。看着传回的清晰画面，他心里已经有了谱。这玩意不仅能侦察，要是以后把摄像头换成机枪，那就是一台会飞的杀人机器。艾伦打开平板电脑检查录像，画面质量比他预想的还要出色。可就在他准备收工的时候，屏幕上的一个细节让他停下了动作。画面远处的山脊上竟然出现了几个诡异的人影，他们一动不动，就像是在暗处观察了很久。艾伦盯着屏幕低声自语，这些人到底是谁？难道自己的一举一动早就被盯上了吗？艾伦感觉到一股强烈的杀气，这帮人躲在暗处，显然是想要他的命。既然不喜欢被人盯着，那就干脆直接找他们问个清楚。他提着枪，大步流星冲上山坡，这操作把躲在石头后的刺客看傻了。他们可是整整65级的顶尖杀手，靠着隐身技能，普通玩家根本不可能发现他们的踪迹。可还没等这帮刺客反应过来，艾伦已经站在了他们头顶上。他冷冷地朝下面喊了一句：“那边躲着的5个，赶紧给我滚出来！”刺客头领这下彻底破防了。既然潜伏暗杀已经失败，那就只能明着动手了。他眼神一冷，下达了死命令。既然这小子急着投胎，那就直接送他上路。这帮刺客盯着艾伦手里的武器，心里还有典范嘀咕：这玩意射速快得离谱，真打起来能躲得掉吗？领头的刺客却一脸不屑，他觉得那东西根本没啥威力，更何况艾伦才20多级，在他们这群老熟眼里，简直就是个随手捏死的软柿子。几个人对了一下眼神，准备从背后发动致命一击，可还没等他们迈开腿，艾伦就冷冷地开口了：“我不喜欢玩捉迷藏，赶紧给我滚出来！”这下轮到刺客们尴尬了，领头的只能骂骂咧咧地走出来，嘴上还硬撑着说只是想表现得谨慎一点。5个65级的顶尖杀手对阵一个20多级的工匠，这场看似悬殊的战斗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猎物？艾伦冷冷地盯着眼前的刺客，直接问他们到底想干什么。对方倒也干脆，一边说着别这么凶，一边露出了真面目。他们今天过来就是为了取艾伦的性命。话音刚落，5个刺客就在烟尘中瞬间消失。这帮家伙确实有两下子，竟然全员开启了隐身模式，打算从4面8方发动偷袭。
换做别人可能早就慌了，但艾伦却表现得异常冷静。他甚至觉得有点庆幸，还好自己带了这把射速极快的加特林。躲在暗处的刺客还在冷嘲热讽，觉得这种笨重的武器连他们的皮都蹭不破，简直就是个笑话。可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艾伦已经扣下了扳机，密集的火舌瞬间席卷了整个山坡，枪的火舌瞬间席卷全场。这帮所谓的顶尖刺客在密集的子弹面前，连1秒钟都没撑住，就全躺下了。艾伦看着满地的狼藉，语气里满是不屑。既然知道对手拿着冲锋枪，出门前就该多动动脑子。幸存的刺客头领彻底懵了，他怎么也想不通，这种工匠制造的武器明明被系统限制了杀伤力，根本不可能伤到人才对。艾伦冷笑了一声，原来这就是你们感应冲的底气，觉得我手里的家伙只是个玩具。他一边调整着武器参数，一边淡淡的解释，正常情况下我确实会锁死他的威力，就算打在人身上也没事。但他话锋一转，手指再次扣紧了扳机。可惜你们这帮家伙从一开始就写满了可疑2个字。刺客头领的双腿瞬间被打穿，艾伦面无表情的走上前，语气冷得让人发毛，这把枪可没装什么保险，只要扣下扳机你就没命了。看着跪在地上动弹不得的刺客，艾伦直接把枪口抵在了他的头上，想活命的话就老实交代，为什么要盯着我不放？刺客头领咬着牙回了一句，我们是拿钱办事的刺客，只要有任务谁都能杀。艾伦皱了皱眉，继续追问，到底谁是你的雇主？我不记得自己惹过什么大人物。他看着眼前这个快要断气的杀手，心里很清楚，也许自己确实没做错什么，但某些人的黑手已经悄悄伸向了他。刺客头领临死前终于松了口，他说艾伦实在太强了，外面有个惹不起的大人物，早就看他不顺眼。艾伦刚想追问到底是谁，对方却突然发狠，直接咬碎了藏在嘴里的毒药。作为一名专业的杀手，他宁愿死也不会再多透露半个字。看着刀地气绝的刺客，艾伦陷入了沉思，自己现在才24级，按理说只是个无名小卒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物会忌惮他这种等级的人？还没等他理出头绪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陌生的声音，对方夸奖他干得不错，竟然能把这帮老手全部解决。艾伦盯着眼前这个不速之客，冷冷地问了一句，你跟刚才那帮人是一伙的？神秘女子听完直接翻了个白眼，没好气地回了一句，想什么呢？硬要说的话，我可是站在你这边的。这番话并没有让艾伦放松警惕，他一言不发地打量着对方，他直接抛出了橄榄枝，要不要跟我搭个伙？这对你来说绝对是一笔划算的买卖。面对梅丽莎的邀请，艾伦想都没想就拒绝了。他这人独来独往惯了，最讨厌的就是麻烦。不过想起之前带艾玛时的混乱场面，他确实不想再经历第2次。梅丽莎倒也不生气，反而抛出了一个重磅消息，她说自己知道刚才那些刺客是谁派来的。这下艾伦坐不住了，立刻追问到底是谁。梅丽莎没有直接回答，而是盯着他问，你就是那个打破副本记录的艾伦吧？艾伦这才反应过来，原来是自己忘了关掉隐私设置，难怪实力早就被人盯上了。看来在这个世界想低调还真不是件容易事。艾伦大方地展示了自己的面板，可梅丽莎看了一眼，整个人都愣住了，才24级，这怎么可能？刚才看他杀伐果断的样子，梅丽莎还以为这起码是个80级的大佬，结果等级竟然比自己还低。艾伦倒是一脸淡定，既然我都亮底牌了，现在该轮到你了。梅丽莎也没含糊，直接亮出了50级魔术师的身份。既然大家已经坦诚相待，艾伦立刻切入正题，到底是谁想要我的命？梅丽莎却突然变了脸，情报这东西可不能白送给你。艾伦一眼就看穿了他的心思，你是想让我帮你个忙吧？梅丽莎打了个响指，聪明，只要你肯出手，情报我绝对双手奉上。艾伦抬头看向远方，到底是什么麻烦，能让50级的魔术师都搞不定？梅丽莎指着天空中漂浮的巨型建筑，就是那个水晶天空之城，这可不是普通的副本，虽然推荐等级是50级，但里面的怪物数量和难度简直离谱到了极点。梅丽莎继续解释，这个副本最恶心的地方在于里面的怪物全是随机刷新的，你根本没法提前做准备，而且到处都是致命的陷阱，哪怕是经验丰富的高级玩家，只要稍微分个神，下一秒就会变成地上的枯骨。但这还不是最恐怖的，在副本的最深处守着一只水晶巨龙，它的实力和普通首领根本就不是一回事。艾伦听明白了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让我去把这地方给清了？梅丽莎点了点头，开出了最终的价码，只要你能把 BOSS 掉落的翠龙珠带回来，你想知道的一切我全都告诉你。艾伦心里很清楚，那颗龙珠对梅丽莎这种等级的人来说，绝对是梦寐以求的极品宝贝。梅丽莎试探着问，考虑的怎么样？这笔交易做不做？其实他心里也没底，毕竟让一个24级的人去闯50级副本，跟送死没什么区别。他甚至开始后悔自己是不是要求太高了。可没想到，艾伦连眼都没眨一下，直接点头答应了。梅丽莎这下彻底懵了，你到底有没有听明白？那可是最顶级的死亡副本，你居然答应的这么痛快。艾伦一脸平静，关于那个地方，我可能比你还要了解。梅丽莎哪里知道这个所谓的禁地？艾伦以前早就刷过无数次了，对他来说帮梅丽莎拿东西只是顺手，如果不把背后的主使揪出来，自己的升级之路就永远别想清静。既然躲不掉，那就干脆速战速决吧。既然艾伦答应的这么痛快，梅丽莎自然也没什么好抱怨的，伸出手表示合作愉快。艾伦也是个行动派，既然事情谈妥了，那就别磨蹭，现在就出发吧。可梅丽莎却站在原地没动，语气里满是无奈。现在
咱们根本去不了。艾伦愣住了，目标就在天上挂着，还有什么好等的？梅丽莎伸出2根手指，原因有2个：第一，想上那个浮空城，必须先向官方申请，还得参加专门的传送仪式。艾伦心里泛起了嘀咕，以前在游戏里只要跟传送员打个招呼就行了，现在居然变得这么麻烦。还没等他想明白，梅丽莎又补了一刀。最关键的是，你现在的条件根本够不着门槛。传送仪式有个硬性规定，等级不到40级的人连报名的资格都没有。梅丽莎倒是达标了，可一轮现在才24级，直接就被拒之门外了。艾伦听完也挺无语，既然等级不够，那你一开始找我干什么？梅丽莎翻了个白眼，我要是早知道你才24级，压根就不会跟你费这么多话。艾伦懒得跟他争，行吧，那第2个原因又是什么？梅丽莎叹了口气，这还不明显吗？光靠咱们2个根本搞不定那个副本，想在那地方活下来，咱们必须得组个标准小队，得有能扛伤害的坦克，能回血加状态的奶妈，最好再找个高爆发的远程输出。梅丽莎解释说，她自己是个擅长群攻的法师，真要单挑那种顶级 BOSS， 输出根本跟不上。艾伦点了点头，这道理他当然懂。梅丽莎提议，所以当务之急是帮你把等级提上来，反正我不赶时间，咱们可以花3个月慢慢刷等级，把基础打牢了再去。可一轮却一口回绝了，3个月太久了，我等不起。梅丽莎一脸纳闷，这种事哪有嫌慢的，你到底在急什么？艾伦一开口就语出惊人，我的目标是成为这个世界第1个满级的人，没时间在这些小麻烦上浪费精力。梅丽莎听完无奈的摇了摇头，有梦想是好事，但现实一点吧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我带你刷到40级，不然连传送仪式的门你都进不去。艾伦心里也清楚，他说的确实没错，以他现在的手段通关副本其实并不难，难的是那个死板的等级限制，而且那个浮空城实在太高了，就算找个法师用飞行魔法也根本够不到那个高度。既然正路走不通，那就只能想点别的招了。艾伦盯着天空，脑子里突然灵光一闪，有了！艾伦语出惊人，谁说非要那个传送仪式？咱们照样能去天空城。梅丽莎整个人都听傻了，这怎么可能？艾伦没废话，直接发动了合成技能，蓝色的能量在他指尖汇聚。现在解释太麻烦，先做个测试再说。就在梅丽莎眼皮子底下，一个奇怪的金属小玩意儿凭空出现了。艾伦管这东西叫无人机。随着他一声令下，这小家伙竟然稳稳地飞向了高空。梅丽莎看得目瞪口呆，这到底是什么魔导具？难道是靠模式驱动的？艾伦双手抱胸，语气平淡的像是在说一件小事。这是一种不属于这个世界的科技。梅丽莎敏锐地捕捉到了关键词，不属于这个世界。艾伦显然不想在这个话题上多聊，细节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咱们上天的路已经通了。这个带着异世界科技的男人，到底还藏着多少底牌？艾伦盯着远处的浮空城，心里在盘算，飞过去肯定没问题，关键是城堡周围到底有没有保护罩。他操纵着无人机不断靠近，成败就在这一举了。结果比预想的还要顺利，无人机稳稳落在了城堡边缘，完全没有触发任何警报。梅丽莎这下彻底服了，没想到不用那个麻烦的仪式，竟然真的能摸到城堡的大门。她兴奋地提议，既然路通了，那咱们赶紧回城里找齐队友，准备出发吧。可一轮却摇了摇头，回城干什么？咱们2个去就足够了。梅丽莎整个人都愣住了，不找队友了？那可是顶级副本啊！艾伦语气平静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自信，不需要，有咱们2个就够了。艾伦甚至觉得带上梅丽莎都有点多余，说实话，我一个人去也行。梅丽莎在旁边听得直翻白眼，真不知道这家伙哪来的这种迷之自信。艾伦接着补充道，而且我不打算造什么巨大的无人机。梅丽莎这下彻底懵了，不造大家伙，那咱们怎么飞上去？艾伦解释得很专业，体积越大能量消耗就越恐怖，还没飞到一半，咱们就要掉下来摔成肉饼。梅丽莎赶紧追问，那你到底打算怎么办？艾伦露出一抹神秘的微笑，我们要用一种跟魔石完全不同的东西，我们要使用一种全新的能源。艾伦突然开口，我们要做的可不是什么大无人机。梅丽莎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在这个魔法世界，难道还有比魔石更强的动力？艾伦接下来的话恐怕要彻底颠覆他的认知。艾伦盯着梅丽莎，说出了一个疯狂的计划，他要把魔导师当成移动电池，直接利用他们体内的多属性魔法。梅丽莎听得一头雾水，这完全超出了他的常识。但艾伦根本没打算多解释，只说了2个字：看好。随着一阵耀眼的蓝光，艾伦当场发动合成技能。谁能想到，他竟然凭空造出了一个巨大的篮子？梅丽莎彻底看傻了，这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艾伦淡定地拍了拍手，这叫热气球，我们要坐着这玩意儿飞过去，现在就看它到底靠不靠谱了。梅丽莎一头雾水，这大篮子到底怎么用？艾伦直接下令，先用你的风魔法把这个巨大的气囊吹起来。堂堂魔导师竟然被当成了人肉鼓风机。梅丽莎虽然无奈，但也只能照做。随着狂风灌入，原本干瘪的气囊瞬间膨胀。但这还没完，艾伦接着指挥，现在开始给里面的空气加热，只要温度够高，这玩意儿就能带我们上天。梅丽莎这下明白了，艾伦这是要把魔法当成最廉价的燃料啊！梅丽莎低喝一声，火焰瞬间包裹了她的手臂，这就是艾伦要的燃料。艾伦在一旁淡定指挥，很好，就这样保持住。还没等梅丽莎反应过来，脚下的吊篮竟然晃晃悠悠的离开了地面，她吓得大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艾伦却像个没事人一样解释说，这是利用空气密度差在飞行。他还顺便补了一刀，到地方之前火绝对不能灭，不然咱俩都得摔成肉饼。梅丽莎这下彻底炸毛了，这种保命的事怎么不早说？要是魔力在这里耗光了，待会儿到了地下城还怎么打仗？
艾伦倒是信心十足，他说剩下的敌人交给他一个人就行，毕竟梅丽莎可是24级的高手。可看着艾伦那父兄有成竹的样子，梅丽莎心里反而更没底了。看着热气球稳稳飞在空中，梅丽莎心里彻底服气了。见识过艾伦这么多离谱的手段，她甚至开始觉得只要跟着这个男人通关那个传说中的地下城，或许真的不是在做梦。转眼间，两人已经跨越荒原，来到了水晶天空城的大门前。艾伦一脸轻松地跳下吊篮，随口说了句辛苦了。可旁边的梅丽莎早就累得够呛，毕竟这一路她都在充当燃料，虽然已经快要站不稳了，但梅丽莎还是咬着牙在逞强，嘴硬说这点小事根本不算什么。刚进地下城，艾伦就发现情况不对，这里的冒险者小队多得离谱。原来这是个开放式地下城，规则非常残酷，只要有一支队伍率先通关，其他人都会被强行踢出局，一切只能从头再来。艾伦眼神一沉，那得赶紧行动了，他绝不允许翠龙珠落入别人手里。面对挡路的杂鱼怪物，艾伦连看都不看一眼，现在每一秒钟都是关键，必须优先通关。梅丽莎正准备讲解地下城的构造，说这里一共分3层，想要去中层就要先收集。话还没说完，艾伦就直接抢答，需要3颗奖励水晶对吧？梅丽莎整个人都愣住了，这种机密情报艾伦到底是怎么知道的？艾伦刚想卖个关子，说情报可不是免费的，结果梅丽莎现学现卖，直接把这话原封不动地对了回来。这下轮到艾伦没话说了。两人正说着，前面的气氛突然变得压抑起来。梅丽莎停下脚步，看来已经有人抢先一步盯上这里的猎物了。出现在眼前的是45级的深渊米诺陶洛斯，这巨大的压迫感让周围的空气都快凝固了。梅丽莎一看这阵仗，提议先撤退换个楼层，反正这里一共有7层，没必要非要在这儿死磕。可一轮却想都没想，直接甩出3个字：我拒绝，去其他楼层太浪费时间了。眼前的这颗奖励水晶他今天拿定了。看着前面那队人磨磨蹭蹭，艾伦直接走上前去，语气平淡的像是在问路。既然你们打不动，不如把位置让出来。这话一出，对面的冒险者当场就炸毛了，哪来的愣头青敢在他们面前这么嚣张？可等他们看清艾伦的等级，顿时笑出了声，才24级的菜鸟也敢在这儿大言不惭。两个冒险者阴笑着让开了路。行啊，既然你这么急着去送死，那这个 boss 就让给你了。艾伦连头都没回，到了声线就径直走向怪物，那背影淡定的让人心里发毛。身后的梅丽莎彻底急了，大喊着让艾伦赶紧回来，毕竟他的魔力还没恢复，现在冲上去跟自杀有什么区别？面对眼前的危机，艾伦表现得异常冷静，他随手掏出一块杀虫魔石，低声说了句没问题。紧接着他发动了工匠的合成能力，蓝色的能量瞬间爆发，在所有人惊愕的目光中，他竟然现场手搓出了一把重型武器。梅丽莎扫了一眼武器属性，整个人都傻了，攻击力14500，这数值也太离谱了吧。艾伦却一脸淡定的纠正，这还没算上修正值呢，真正的威力已经超过3万了。就在这时，对面的牛头人 BOSS 彻底暴走，挥舞着巨斧，咆哮着冲了过来。艾伦不慌不忙地扛起火箭筒，黑漆漆的炮口已经对准了怪物的脑袋。艾伦冷冷地吐出3个字：结束了。紧接起火炮口喷涌出毁灭性的光芒，瞬间将巨大的 BOSS 彻底淹没。火光冲天而起，强烈的冲击波让一旁的梅丽莎都有些站不稳，而刚才还等着看笑话的冒险者们，此时嗓子眼像被堵住了一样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随着系统的一声清脆提示，45级的深渊米诺陶洛斯竟然就这样被当场秒杀。艾伦周身泛起升级的光芒，等级稳稳停在了25级。他若无其事地收起能量，随口说了句搞定。全场死一般的寂静。那些自诩资深的冒险者们看着眼前这个24级的菜鸟，哦不，现在是25级了，他们开始严重怀疑人生，这真的是人类能打出来的伤害吗？梅丽莎看着艾伦的背影，半天没回过神来，她忍不住追问：你刚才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艾伦却没心思解释，他盯着手里刚拿到的水晶，低声念叨着这是第一个，顺手捡起地上的 BOSS 魔石。艾伦头也不回地问了一句：这东西归我，没意见吧？梅丽莎下意识地摇了摇头，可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艾伦已经大步流星地跑向远方，喊着要去寻找下一个目标。看着艾伦远去的背影，梅丽莎彻底怀疑人生了，一个24级的工匠竟然能瞬间秒杀45级的 BOSS， 在所有人的认知里，工匠不应该是最废的职业吗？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众人来到水晶天城的深渊走廊，艾伦对这里的地形简直是手拿把掐，他一边走一边解释，只要破解了前面的机关，就能拿到大量水晶。梅丽莎看着眼前巨大的深坑，有些迟疑地问：路都断成这样了，咱们到底该怎么过去？艾伦却显得非常淡定，他指着前方说：路其实一直都在，只不过地板是透明的，只要能找准路线，就能平安到达对面的大门。可梅丽莎心里还是没底，她忍不住追问了一句：那要是万一走错了会发生什么？还没等艾伦回答，旁边一个急功近利的冒险者就大喊着冲了出去，结果脚下一空，当场掉进深渊没了动静。艾伦看着那人消失的方向，语气平静的让人发冷，这就是走错的后果。梅丽莎这下彻底看明白了，这地方根本容不得半点失误。艾伦盯着
那些透明的地板，心里已经有了盘算。其实用长杆武器探路最稳妥，可一旦自己带了头，后面那群人肯定会跟着学样，到时候为了抢路，绝对会演变成一场大乱斗。梅丽莎突然想到了什么，提议让艾伦直接造一座桥过去。艾伦却摇了摇头，要是这种作弊手段行得通，那些会飞行魔法的人恐怕早就已经到终点了。艾伦突然提议让梅丽莎尝试使用魔法。梅丽莎虽然有点纳闷，但还是摆好架势，准备大显身手。结果折腾了半天，四周一点动静都没有，魔法竟然在这里彻底哑火了。艾伦这才慢悠悠的解释，这个地带限制了所有魔法和技能。梅丽莎一听就急了，既然技能被封印，那你这个工匠不也废了吗？艾伦倒是淡定的很，直接承认自己也没法施展技能。梅丽莎这下彻底绝望了，觉得两人肯定要被困死在这。可就在这时，艾伦嘴角微微上扬，别担心，我还有别的办法。艾伦心里很清楚，这地方有古怪，根本没法现场合成装备。不过只要系统背包还能用，事情就还有转机。既然不能现做，那就提前准备好。他随手一掏，一个发着蓝光的大家伙直接出现在手里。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傻了，这到底是什么秘密武器？艾伦拿出的这个小玩意是用魔石做的夜视仪，专门对付那些看不见的路，只要带上它，透明的地板也藏不住。梅丽莎整个人都懵了，问他什么时候搞出这种神器的。艾伦随口回了一句，就在你刚才看风景的时候。这下梅丽莎心里彻底没底了，连他这个老手都不知道的机关，艾伦居然早就看穿了，这家伙到底还有多少底牌？随着夜视仪开启，原本空荡荡的前方出现了一条清晰的绿光小路，这下总算能安全通过了。梅丽莎忍不住感叹，行啊，艾伦真有你的。还没等梅丽莎反应过来，艾伦直接一个横抱把她整个人拎了起来，理由很简单，这样走得快。还没等他站稳，艾伦带着夜视仪就开始狂奔，梅丽莎吓得魂都没了，艾伦却只是淡定的提醒她别说话，小心咬到舌头。在旁人眼里，这一幕简直离了大谱，大家只看到艾伦抱着个大美女在半空中如履平的，甚至跑出了残影，路人们都看傻了，这人是在空中飞吗？简直不可思议。可怜的梅丽莎这辈子没坐过这么刺激的过山车，只能闭着眼大喊慢点，求你慢点啊。刚甩掉那群围观的人，前面就出现了分岔路，梅丽莎拿不定主意，问艾伦到底该走哪条路。艾伦倒是很淡定，说这两条路都能通向水晶。梅丽莎一听，顺口提议要不干脆分开走，这样效率更高。结果一轮半天没吭声，梅丽莎还以为他生气了，刚想发火让他闭嘴，艾伦却突然死死盯着他看。梅丽莎被看得心里发毛，忍不住问他到底想干嘛。艾伦这才慢悠悠的开口，还是走一起吧，你要是死在里面，我上哪儿去打听暗杀的情报？梅丽莎虽然嘴上不服气，但还是乖乖跟了上去。这家伙明明是担心人家的安全，非要找个这么烂的借口。两人刚进走廊，就被眼前的景象镇住了。巨大的镰刀在空中疯狂摆动，地上的血迹还没干透，这要是掉下去，连后悔的机会都没有。梅丽莎正发愁该怎么过去，艾伦却盯着那名晃晃的刀刃，冒出一句：“被这玩意儿砸中，肯定挺疼的吧？”就在梅丽莎问他怎么办时，艾伦周身泛起蓝色光芒，直接掏出了步枪，语气平淡的像是在散步。他说：“很简单，直接拆了不就完了？”随即火舌喷涌，原本致命的陷阱被瞬间压制。梅丽莎这才反应过来，既然这里能用技能和魔法，那可就太好办了。她反手甩出一个魔法阵，自信的笑了笑。既然艾伦都带头拆迁了，那他也得给这走廊加点猛料才行。趁着陷阱被压制的空档，两人一路狂奔，总算来到了最底层的密室。可眼前的景象却让他们停下了脚步，一面巨大的高墙挡住去路，而目标水晶就在那遥不可及的墙顶上。梅丽莎心里直打鼓，生怕这墙上藏着什么致命机关。艾伦倒是不紧不慢，示意他伸手摸摸看。结果梅丽莎刚一碰，就了心得，缩回了手。这墙面滑不溜秋的，还黏糊糊的一片。梅丽莎气得直跺脚，觉得艾伦就是故意的。可他脑子转得也快，突然想到，既然艾伦能凭空合成东西，那干嘛非要徒手爬这面烂墙？看着梅丽莎终于开了窍，艾伦嘴角露出一丝笑意。看来待了这么久，他总算明白一个顶级工匠在迷宫里到底有多全能了。眼看时间紧迫，梅丽莎手里燃起火焰，催着艾伦赶紧想办法。他还以为艾伦又要搞个热气球飞上去，可一轮却摇了摇头，说在这地方用气球实在是有点小题大做。就在梅丽莎纳闷的时候，艾伦周身突然爆发出耀眼的蓝光，这就是顶级工匠的离谱之处，只要能量足够，万物皆可手搓。随着一阵机械组装的轰鸣声，一个充满现代感的金属平台凭空出现在两人脚下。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傻了，还没等她反应过来，艾伦已经淡定地按下了启动键。他说这玩意儿叫电梯，专门用来直上直下运送东西。看着脚下的平台稳稳升起，梅丽莎忍不住感叹，这种闻所未闻的手段简直刷新了她的认知。有了这台电梯，再高的墙也不过就是几秒钟的事儿。靠着手搓电梯的骚操作，两人转眼就到了墙顶。第二块水晶顺利到手，梅丽莎还没从刚才的震惊中缓过来，忍不住感叹这速度实在太快了。眼看任务就差最后一步，梅丽莎正高兴呢，艾伦却连头都没回，直接奔向了下一个目的地，急得他在后面大喊等等我。画面一转，两人来到了城堡最底层的独爪密室，眼前的景象让人头皮发麻，整片沼泽泛着诡异的绿光，空气里都透着危险的气息。梅丽莎
怎么也想不通，谁会在自家城堡里修这种鬼地方？艾伦在一旁提醒，这里的毒性非同小可，只要稍微碰一下，整个人估计就直接废了。面对这片根本没法下脚的毒池，梅丽莎转头看向艾伦，好奇他这次又憋了什么鬼点子。而一轮只是微微一笑，显然心里早就有数了。面对剧毒的沼泽，艾伦再次发动了合成技能，蓝色的能量疯狂涌动，这场面看起来气势十足。谁知光芒散去之后，水面上竟然只出现了一艘小木船。梅丽莎当场就看傻了，这船普通的，甚至有点寒碜，跟刚才那个高大上的电梯比起来，简直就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。她忍不住吐槽，这玩意儿是不是太简陋了点？艾伦倒是一脸理所当然，既然小破船就能解决问题，干嘛非要费劲搞那些复杂的？他催着梅丽莎赶紧上船，别在这儿浪费时间。可等梅丽莎坐稳之后，才发现一个致命的问题，这船上竟然连个船桨都没有。他一脸纳闷地问一轮，没桨这船要怎么走？艾伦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坏笑。他说这就是体现团队精神的时候了，既然没有动力，那就只能辛苦梅丽莎来当这个人工发动机了。梅丽莎这下总算明白了，合着艾伦说的发动机就是让他在后面疯狂甩魔法，靠着魔法爆发的推力，这艘小破船硬是在毒沼里开出了赛车的架势。梅丽莎一边卖力施法，一边忍不住吐槽，这活儿干的实在是太憋屈了，自己堂堂一个战斗力，竟然在这儿当起了苦力。反观艾伦，竟然直接在船头躺平了。好在这一路有惊无险，两人顺利穿过毒沼，最后一块水晶近在眼前。随着系统的一声提示，3块水晶终于全部集齐，这高难度的任务竟然真的被他们搞定了。梅丽莎看着手里的战利品，忍不住感叹，本来以为两个人根本没戏，没想到配合起来还挺顺手。艾伦听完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，那是自然。在他看来，这一切都在意料之中，毕竟在这个世界上，工匠才是真正的职业天花板，只要脑子够好使，就没有过不去的关卡。艾伦随手收起水晶，语气平淡的就像刚散完步，直接招呼梅丽莎准备前往下一个地方。看着艾伦离去的背影，梅丽莎心里翻起了惊涛骇浪。她突然意识到，真正厉害的根本不是工匠这个职业，而是艾伦这个男人。虽然两人认识的时间并不长，但梅丽莎现在敢100%肯定，眼前这个男人绝对不会是一个普通的工匠，他注定会成为名留青史的传奇冒险者。几分钟后，两人穿过幽暗的长廊，来到了城堡底层的传送室。巨大的圆形阵法已经开启，艾伦拿出那3块水晶，只要把它们放进底座，就能开启通往中层的传送阵。梅丽莎在一旁观察了很久，终于忍不住开口问他：“艾伦，你在这城堡里从来没迷过路，简直就像对这里门儿清一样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”艾伦看着手中闪烁的水晶，语气里透着一丝沉重，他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：“因为我把命都搭在上面了。”随着3块水晶各就各位，底座瞬间爆发出一阵强光，系统提示认证成功，传送阵的能量将两人彻底包裹。下一秒，他们已经跨越了空间。等光芒散去，两人已经站在了中层的入口，眼前是一扇巨大的蓝色传送门。看着眼前的传送门，艾伦随口开了个玩笑，说这地方就像个俄罗斯套娃，大副本里套着小副本，没完没了的。梅丽莎听得一头雾水，显然没见过这种稀罕玩意儿。艾伦倒是挺大方，直接许下承诺，等通关了，亲手给他做一个。两人走到传送门前，艾伦正准备带头冲进去，可就在这节骨眼上，梅丽莎却突然停下了脚步，低声叫住了他。艾伦回过头，发现梅丽莎的神情完全变了，她没有看那扇传送门，而是死死盯着艾伦，一字一句的说道：“在通关这个副本之前，咱俩先比一场吧。”艾伦一头雾水，这好端端的怎么突然要比这个？梅丽莎解释说，接下来的第一层全是小怪，正好可以比比看谁解决掉的敌人更多。艾伦听完直接无语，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这便宜全让你占了。论大范围清场，梅丽莎的魔法确实没话说，但要论单点突破，艾伦手里的家伙才是真正的杀器。梅丽莎一脸不服气，故意挑衅说：“你该不会是怕输给我吧？”艾伦倒是一点不惯着，直截了当的吐槽：“你这施法动作也太慢了。”梅丽莎这下彻底被点燃了，心里暗暗发誓，今天非要让他见识一下厉害。艾伦最后还是点头了，只要能快点搞定，比就比吧。梅丽莎赶紧把赌注定死，谁输了谁买药水，而且必须是最高级的那种。两人刚踏入中层区域的第一层，眼前的景象就让人头皮发麻，密密麻麻的怪物已经把路堵死了。这些家伙个个红着眼，显然已经等候多时。梅丽莎倒是很兴奋，轻声说了句：“我们要开始了。”艾伦一言不发，死盯着前方。系统提示紧接着刷了出来，第一项试炼竟然要干掉1500只怪物。面对潮水般涌来的怪物，梅丽莎根本没打算浪费时间，她直接开始吟唱咒语。随着一声令下，恐怖的黑暗星云瞬间炸开，紫色的湮灭之力席卷全场。刚才还叫嚣的怪物群，眨眼间就彻底消失了，连渣都没剩下。梅丽莎转过头，带着几分得意问艾伦：“觉得这股力量怎么样？”艾伦看着眼前的空地，淡淡的回了一句：“不愧是魔导师。”梅丽莎刚收手，艾伦就接过了话茬：“既然赌约已经定了，那现在轮到他表演了。”谁也没想到他反手就掏出一架加特林，系统面板上的攻击力简直高得离谱。艾伦冷冷的吐出4个字：“尝尝这个。”火舌瞬间喷涌而出，密集的弹雨像割草一样，把冲上来的怪物全部撕碎。梅丽莎在旁边看呆了，这种威力和射速跟她认知的武器完全不是一个次元。
艾伦很清楚加特林的短板，虽然这玩意儿沉得要命，但论起瞬间的爆发力，他就是火器里的天花板。他甚至还给梅丽莎留了面子，问他要不要现在投降。结果梅丽莎根本不领情，觉得魔导师绝不可能输给这种武器。可现实打脸来得太快，仅仅过了2分钟，系统面板就给出了结果，梅丽莎彻底败北。他整个人都愣住了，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竟然会在纯火力输出上输得这么干脆。艾伦倒是表现得很淡定，随口安慰了一句，说这局打得其实挺接近，让他别太往心里去。艾伦留下一个背影，淡淡的说了句：“你只是运气不好，偏偏遇到了我。”梅丽莎坐在地上，嘴里重复着这句话。她心里很清楚这个男人的实力跟自己完全不是一个次元。两人没有耽误太久，很快就来到了中层2楼。这里的气氛明显不一样了。艾伦盯着前方，接下来的对手就是这层的首领，只要能闯过去，就能进入最后的上层区域。他的目标非常明确，打败水晶龙，拿到那颗传说中的翡翠龙珠。梅丽莎忍不住感慨，跟艾伦组队，这副本打得也太轻松了，明明这里号称是同等级里最难搞的。艾伦没接话，只是死死盯着前方，低声说了句：“来了。”话音刚落，一道蓝光在空地炸开，紧接着一个巨大的身影从烟尘里走了出来。梅丽莎这下看傻了，眼前的食人魔竟然骑着曼提科尔，2个50级的精英怪居然玩起了合体。看这架势，他们显然不是1+1等于2那么简单，这种配合默契的组合才是真正的麻烦。看着眼前的双 BOSS 组合，梅丽莎提议把他们引开，一个一个慢慢磨死，毕竟合体怪确实不好对付。艾伦却摇了摇头，根本没打算浪费那个时间。他周身泛起蓝光，直接开启了现场合成，转眼间一把火箭筒就握在了手里。他打算一箭双雕，直接把这2个家伙送走。梅丽莎一眼就认了出来，这就是之前秒杀 BOSS 神器。可他仔细一看属性面板，发现这把的攻击力好像比之前那把弱了不少。艾伦解释说，之前那是加了料的超负荷版，虽然威力大，但开一火武器就报废了。现在这把是标准版，虽然数值没那么夸张，但胜在能重复使用，而且只要打得准，照样能一发入魂。眼看怪物俯冲下来，梅丽莎急得大喊：“他冲过来了！”艾伦却异常冷静，他头也不回地喊道：“梅丽莎，把地面冻住！”虽然不知道艾伦想干什么，但梅丽莎还是立刻出手，一道寒气顺着地面铺开，瞬间结成了厚厚的冰层。艾伦心里很清楚，曼提科尔这种怪物正面硬刚很难打中，他的闪避率实在太高了，所以必须先封死他的退路，让他避无可避，才能保证一击必杀。就在这时，怪物为了躲避冰面，猛地跳到了半空中，这一下他彻底成了活靶子。看着怪物跳向半空，艾伦嘴角微微上扬，低声说了句：“太完美了。”这正是他想要的局面。这家伙虽然跳得高，但他毕竟没有翅膀，在空中根本没法借力躲闪。艾伦眼神一冷，直接扣动了扳机，大声喊道：“这下把你们一锅端了！”火箭弹拖着长长的尾焰，呼啸着冲向目标，速度快得让人根本反应不过来。空中的食人魔彻底懵了，他想躲，可脚下根本没有着力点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死神逼近。谁也没想到，在火箭弹爆炸的一瞬间，那个水晶食人魔竟然把坐骑当成了踏板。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傻了，这种动作根本不符合常理，他竟然在半空中强行借力，直接从火光中跳了出来。艾伦也愣了一下，他原本以为这一发稳了，结果对方不仅没死，反而借着爆炸的冲击力跳到了更高的地方，这种机动性简直离谱，完全超出了所有人的预料。还没等艾伦反应过来，巨大的阴影已经笼罩了全身。食人魔挥舞着重锤从天而降，这下麻烦大了，火箭筒根本来不及填装，对方的攻击已经到了头顶。梅丽莎急得大喊：“我的攻击根本拦不住他！艾伦快跑！”看着艾伦的背影，梅丽莎心里乱成一团。平时看他技能那么强，差点忘了他现在才25级，而且他身上连件像样的护甲都没有，要是正面挨上这一锤，绝对必死无疑。梅丽莎一咬牙冲了出去，她觉得自己等级高，或许还能硬扛一下，只要能替艾伦挡住这一击。怪物的重锤带着红光，已经当头砸了下来。梅丽莎心里咯噔一下，完了，根本赶不上。眼看那巨大的阴影就要把艾伦彻底吞没，食人魔已经杀到了头顶，那股红色的能量简直要把空气都点燃了。可一轮还是站在原地，连头都没有回一下。梅丽莎撕心裂肺地喊着：“艾伦，快躲开啊！”眼看怪物就要扑上来，艾伦却一点没慌。虽然拿怪物当跳板有点意外，但这局面全在他的计划里。武器已经重新装填，真正的反击现在才开始。尘埃落定，梅丽莎总算松了口气，这怪物总算解决了。艾伦不仅没受伤，等级还顺势升到了26级，这进度确实跟他预想的差不多。梅丽莎一脸纳闷地问：“刚才不是没子弹了吗？”艾伦淡定地解释：“这武器有自动补弹功能，只要打空了它，就会自己装填。”梅丽莎听完一阵后怕，刚才真的以为全完了。艾伦嘴上说着一切都在预料中，其实心里也清楚，要是装填慢了1秒，现在躺在地上的就是他了。看他这副死里逃生还耍帅的样子，梅丽莎也是彻底没脾气了。艾伦看了看四周，语气轻松地说：“好了，现在就剩最后一只水晶龙了。”梅丽莎默默跟在后面，心里却翻江倒海。她见过不少厉害的冒险者，但从来没见过谁能像艾伦这样稳得可怕。但也正因为他太出色，才会被那些家伙盯上性命。穿过传送阵，两人终于来到了惊天城的顶层，巨大的宫殿大门就在眼前。梅丽莎深吸一口气，最后的大决战终于要开始了。艾伦指着前面的大门说：“别看了，那扇门就是个样子。”
这一层跟之前一样，得靠传送阵才能进去，可现在传送阵根本没影。艾伦冷静地推断，说明里面已经有人在打了。梅丽莎这下急了，要是被别的小队抢先通关，他们这一趟可就白忙活了。艾伦倒是一点不急，直接原地坐了下来，提议趁这功夫先商量对策。毕竟门后的水晶龙可是史诗级的怪物，最麻烦的是他有一招能直接秒杀的技能。听到急死攻击这4个字，梅丽莎整个人都愣住了。梅丽莎简直不敢相信，史诗级怪物那可是比普通 BOSS 还要高出一个档次的存在。艾伦冷静地解释，这种级别的怪物不仅属性强得离谱，最麻烦的是自带的特殊词缀。而这只水晶龙除了能一招秒杀，还有一个最恶心的能力，那就是伤害上限。简单来说，这就是一种缩写机制，不管你的攻击力有多高，打在他身上都会被强制削减成一个极小的数值。梅丽莎这下反应过来了，这意味着艾伦最擅长的重火力在这里根本发挥不出威力。艾伦点了点头，所以必须在开打前重新制定一套战斗方案。梅丽莎看着他，那接下来的战斗他到底该做些什么？艾伦指着前方说 ：“BOSS 战一旦开始，周围会不断刷出杂兵，根本杀不完。所以梅丽莎，你的任务就是清掉这些杂兵。至于那个大块头交给我来对付。”梅丽莎有些担心，那招能秒杀人的技能到底该怎么躲？艾伦语气平静：“我会想办法处理，只要我发出信号，你就立刻躲到我身后。”就在这时，前方的传送阵突然亮起，梅丽莎惊呼一声，看来前一组人的战斗结束了。艾伦看着消失的光芒，语气沉了下来。既然他们没被传送出来，说明那支队伍恐怕已经全灭了，连那种级别的强队都输了。梅丽莎心里难免有些打鼓，难道他们也是被那一招秒杀的？艾伦站起身拍了拍身上的灰尘，说：“放心吧，只要按计划行事，我们一定能赢。”梅丽莎看着他的背影，认真地点了点头。接下来就全看你的了。在成为世界第一之前，艾伦告诉自己绝对不能死在这里。两人迈步跨入传送阵，伴随着一道强光，他们终于抵达了水晶天城的顶层，也就是最终 BOSS 的领地。梅丽莎看着眼前的景象，忍不住发出一声惊呼：“这里就是顶层了吗？”可还没等他们站稳脚跟，眼前的惨状就让人倒吸一口凉气。台阶上到处都是尸体，看来刚才那支队伍确实遭遇了毁灭性的打击。梅丽莎看着满地的狼藉，声音都有些发虚：“这死的人也太多了。”艾伦却连头都没回，语气依旧冷静的可怕。他说：“现在可没时间害怕，既然已经走到了这一步，那就只能硬着头皮彻底做个了断了。”来了，真正的正主终于现身了。伴随着一阵地动山摇，那头全身覆盖晶体的巨龙咆哮着降临在两人面前。系统面板瞬间弹出50级史诗级怪物水晶龙。梅丽莎整个人都愣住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史诗级吗？光是这种压迫感就让人有点喘不过气。艾伦却显得异常冷静，他低声提醒道：“稳住，别被这家伙的气势给唬住了。而且你要看清楚，现在的敌人可不止这一头巨龙。”就在这时，周围的阴影里，无数双血红色的眼睛亮起，大批杂兵已经把他们包围了。战斗瞬间爆发，艾伦大声喊道：“梅丽莎，那些杂兵就交给你了。”梅丽莎立刻摆好架势，大声回应：“放心，全都交给我。”话音刚落，艾伦手中的加特林疯狂转动，火舌喷涌而出，密集的子弹像雨点一样砸向那头巨大的水晶龙。谁能想到，面对这种史诗级的怪物，艾伦竟然靠着纯粹的火力，打得对方连头都抬不起来。虽然加特林的连射能轻松解决伤害上限的问题，但艾伦心里清楚，真正的麻烦还没解决。在艾伦看来，水晶龙虽然是个麻烦的对手，但只要摸清了他的套路，其实也没什么好怕的。两人配合默契，打算就这样一鼓作气，直接把这头巨龙给彻底解决掉。可谁能想到，就在这最关键的时刻，加特林的火舌突然熄灭了。偏偏在这个时候没子弹了，还没等艾伦换弹，对面的巨龙突然仰起头，全身爆发出刺眼的蓝光。艾伦心里咯噔一下，这个动作他太熟悉了，这是要放一招毙命的大招了。他扯开嗓子大喊：“快往后退！急死攻击要来了！”梅丽莎反应极快，听到指令的一瞬间，立刻抽身向后撤离。巨龙张开血盆大口，紫黑色的死亡吐息喷涌而出，眼看就要把两人彻底吞没。梅丽莎急得大喊艾伦的名字，可一伦却异常冷静，他低声回了一句：“交给我吧。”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艾伦单手撑地，蓝色的合成光芒瞬间炸裂，一道巨大的金属护盾直接从地底拔地而起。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呆了，这种凭空制造的防御，竟然硬生生挡住了急死攻击。艾伦淡定地解释道：“这种攻击虽然麻烦，但只要不碰到身体，就没什么好怕的。”就在护盾挡住冲击的同时，加特林的装填也已经完成。艾伦眼神一冷，既然对方的大招放完了，现在该轮到他反攻了。还没等两人松口气，梅丽莎突然惊叫起来：“艾伦！”盾牌上全是裂痕。艾伦心里一沉，这下失算了。他本以为耐火盾能撑住，可这头巨龙的攻击力完全超出了护盾的耐久上限。眼看巨龙的吐息越来越猛，梅丽莎急得大喊：“盾牌要撑不住了！”艾伦脑子飞速转动，光靠加厚防御已经没用了，必须得想个别的法子。就在这一瞬间，伴随着一声刺耳的巨响，整面护盾在两人面前直接炸成了碎片，防御彻底崩了。死亡吐息的余波扑面而来，梅丽莎绝望地喊着艾伦的名字。护盾碎了又怎么样？艾伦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我可不能死在这种地方。就在这生死一瞬，他全身的能量彻底爆发。既然防御挡不住，那就干脆拼了。合成技能再次发动，蓝色的光芒瞬间覆盖了全身，
谁能想到在这种魔法世界，他竟然掏出了一个灭火器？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傻了，那是啥东西？这可不是普通的工具，艾伦往里面塞了最强模式，要把威力拉到极限，能不能成，全看这一手了。给我熄灭吧！简直不敢相信，艾伦手里的灭火器竟然在跟巨龙的吐息硬刚。梅丽莎整个人都看呆了，这东西居然能挡住龙的正面攻击，两股力量死死撞在一起，谁也不肯退后半步。艾伦拼尽全力大喊：“给我顶住！”谁敢相信史诗级的必杀技竟然被一个灭火器给掐灭了？梅丽莎彻底怀疑人生，这到底是什么神仙道具？艾伦却一脸淡定：“灭火器嘛，本来就是用来灭火的，既然火灭了，那接下来该轮到我出手了。”加特林疯狂扫射，巨龙的血条开始狂掉，这下攻手彻底一行了，有戏了！看到巨龙开始支撑不住，梅丽莎终于松了一口气。艾伦大声指挥：“别管那些小喽啰，直接一波带走他！”两人火力全开，配合的天衣无缝。加特林的火舌疯狂喷涌，巨龙的血条就像决堤了一样疯狂往下掉。刚才还不可一世的大家伙，转眼间血条清零。随着一声巨响，这头庞然大物彻底碎成了渣子。战斗终于结束了，两人的等级刷刷往上涨，这波经验值简直赚翻了。艾伦倒是脸皮厚，只要能赢，过程怎么样根本不重要。他顺手捡起地上的魔石，但这还没完，真正的重头戏在后面。梅丽莎忍不住吐槽：“刚才你是不是差点吓尿了？大怪一死，果然出现了传说中的宝箱。”艾伦已经等不及了，这箱子里到底藏着什么极品装备？宝箱盖子一掀开，金光闪闪的顶级宝贝翠龙珠终于现世了。梅丽莎兴奋的不行，忙活了这么久，总算把这副本给通关了。可就在她伸手的一瞬间，艾伦突然冷冷的叫住了她。还没等梅丽莎反应过来，一个冰冷的枪口已经死死抵住了她的后脑勺。艾伦面无表情地说：“只要拿走这颗珠子，我们就会被立刻传送出去。”气氛一下子就不对了，梅丽莎整个人僵在原地。艾伦在这个时候翻脸，到底是在打什么算盘？艾伦手里的枪可不是开玩笑的，他冷冷地问梅丽莎：“是不是忘了当初怎么说的？到底是谁在背后买凶杀我？今天必须给个交代。”梅丽莎吓得连声求饶，答应只要他把枪收起来，自己绝对知无不言。看他态度还算诚恳，艾伦这才勉强收了手。可谁能想到，梅丽莎刚喘匀一口气，竟然两手一摊，说自己其实也不知道主使是谁。空气瞬间凝固了，艾伦的眼神比刚才还要可怕。还没等梅丽莎反应过来，黑漆漆的枪口再次死死顶住了他的脑门。这下他是真的玩脱了，艾伦的耐心已经彻底被耗尽了。眼看枪口又要冒火，梅丽莎赶紧大喊自己手里有硬货，绝对知道是谁在背后捣鬼。艾伦冷哼一声，总算把枪收了回去。只要情报够值钱，今天就饶他这一次。他原本以为顶多是哪个小家族在搞鬼，可梅丽莎接下来的话让他彻底愣住了。这个组织规模大得超乎想象，而且艾伦每天都在跟他打交道。梅丽莎一字一顿地说：“那个想要你命的就是冒险者工会。”艾伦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最信任的地方竟然变成了最危险的陷阱。艾伦怎么也想不通，为什么会被当成猎物追杀？他们的目标是征服魔王，我已经明确表示会配合。梅丽莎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如果他只是个普通的小角色，工会或许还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可问题就在于艾伦的实力强得太离谱了。这种不受控制的顶级战力，对那些高层来说简直就是眼中钉肉中刺。艾伦突然想起，之前那个刺客临死前也说过一模一样的话，原来并不是他做错了什么，而是工会里有个大人物根本就容不下他。梅丽莎无奈地摊牌了，他说艾伦的实力实在太离谱，照这个势头法斩下去，他迟早会把魔王给彻底终结。可讽刺的是，工会里竟然有人不希望魔王死。艾伦听得一头雾水，打败魔王难道不是所有人的梦想吗？梅丽莎冷笑着说，道理其实很简单，如果魔王真的没了，世界就会迎来永久的和平。可一旦世界和平了，冒险者就失去了存在的意义，到时候整个工会都得解散。为了保住自己的权利和饭碗，这帮人竟然开始暗杀那些真正有能力杀掉魔王的天才。艾伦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自己被追杀只是因为他挡了别人的财路。梅丽莎最后提醒他，工会内部已经分裂了，现在最想要他命的是那群臭名昭著的魔王保护派，这帮家伙为了利益，宁愿让世界永远活在恐惧之中。艾伦眼神一冷，既然这帮人这么碍事，那就直接把带头的干掉，只要首领一死，麻烦不就全解决了吗？可梅丽莎却无奈地摊开手，事情远没有那么简单，因为根本没人知道谁才是真正的保护派。这帮人聪明得很，他们从不跟魔王军正面勾结，更不会搞什么明显的破坏，只是躲在暗处默默阻止魔王被打败。而且这个派系的人可能就在你我身边，武器商、神职人员，甚至是酒馆和洗脚城的老板，只要魔王一死，这帮靠冒险者吃饭的人全都要丢掉饭碗，所以他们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是幕后黑手。艾伦听得一阵头大，要是这么查下去，全城的人恐怕都有嫌疑。不过根据这次暗杀的手段来看，那个真正想要他命的家伙绝对还藏在工会里。这栋看似神圣的建筑背后到底藏了多少肮脏的秘密？艾伦现在根本不在乎背后搞鬼的到底是谁，他只知道谁要是敢耽误他练级，那就必须付出代价。他好奇地问梅丽莎，其他那些被盯上的天才新人平时都是怎么保命的？梅丽莎刚想拿自己举例子，结果一轮直接补了一刀，说他想听的是天才的经验，而不是他的。这下
可把梅丽莎气得够呛。她好歹也是工会公认的新星，竟然被艾伦这么赤裸裸的无视，场面一度尴尬到了极点。艾伦赶紧闭嘴道歉，梅丽莎这才咳嗽2声，准备说出那个关键的防暗杀对策。谁敢相信这么大的事，竟然只有2个人就搞定了？如果是梅丽莎带队，那倒还说得过去，毕竟人家是顶尖魔法师。可这个叫艾伦的家伙，到底是从哪冒出来的？以前根本没听说过这号人物。任务总算搞定了，艾伦提议赶紧回城，可梅丽莎却犯了难，传送阵没法带人，这几百米的高度该怎么上去？结果一轮一脸淡定，说直接手搓个降落伞飞上去。这操作把梅丽莎都听愣了。2人刚一落地，立马就被热情的群众围了个水泄不通，大家都在欢呼庆祝他们2个人就拿下了整座城堡。梅丽莎这下成了名人，可她心里最清楚，真正厉害的那个怪物其实正站在她身后呢。梅丽莎当众指着艾伦说，这次能通关全靠他。可这话一出，全场的人都傻眼了。大家看着艾伦头顶那27级的标志，纷纷嘲笑这简直是开玩笑，一个等级这么低的垃圾工匠怎么可能进得了那种高难度副本。艾伦扫视了一圈，发现周围全是5、60级的大佬，他心想这可是推销武器的绝佳机会，正准备大干一场。可谁也没想到，艾伦突然话锋一转，直接打断了梅丽莎的夸奖。他一脸震惊地告诉大家，其实是梅丽莎太谦虚了，那条水晶龙根本就是梅丽莎一个人单杀的。这下轮到梅丽莎彻底懵了，这家伙到底在打什么算盘？艾伦当众开启了影帝模式，说自己只是个解密工具人，要是没有梅丽莎带飞，他这种小角色早就没命了。梅丽莎在旁边听得一愣一愣的，刚想开口问他在搞什么鬼，艾伦却在心里打起了小算盘，现在要是太出名，肯定会被魔王军那帮人盯上，为了安稳升级这波功劳必须甩出去。梅丽莎很快就反应过来了，这家伙是故意把他推到风口浪尖，好让自己躲在后面清静。这下可好，围观群众彻底燃起来了，大家疯狂吹捧梅丽莎，说她不仅实力强，连谦虚的品格都是世界级的。梅丽莎被夸得无地自容，心里有1万句实话想说，可看着这阵仗，她知道自己这英雄的锅算是背得死死的了。2人总算回到了王都，梅丽莎打算去工会把模式换了，顺便问问艾伦接下来的打算。艾伦头也不回的往旅馆走，说这些魔石他留着还有大用。梅丽莎本想开个玩笑，说离开他艾伦肯定会寂寞，结果一轮直接回了个再见，这没情商的样子差点把他气炸了。艾伦觉得这女人真麻烦，可梅丽莎站在原地越想越不对劲，她终于发现自己为什么这么不爽了。艾伦帮她拿到了想要的道具，可他却只给了点模糊的情报，这种占便宜的感觉让她心里很不踏实。梅丽莎这人最怕欠人情，她看着艾伦离开的背影，咬牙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她要去调查魔王军的动向。艾伦随口回了一句，情报这东西总是有用的。梅丽莎立马拍着胸脯保证，调查魔王军的事就包在她身上。看着梅丽莎这副不靠谱的样子，艾伦吐槽自己可别是上了贼船。2人约定下次在一起组队，梅丽莎还嘴硬说下次一定让艾伦抱她的大腿。看着艾伦远去的背影，梅丽莎脸上的笑意渐渐消失，她心里其实比谁都清楚，自己这个高等级玩家竟然被一个27级的工匠带飞了。她看着手心跳动的火焰，陷入了沉思，就算自己把职业练到满级，真的能达到艾伦那种恐怖的强度吗？可还没等她想明白，周围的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，一股冰冷的杀气已经在街道尽头锁定了她。这下麻烦真的来了，谁能想到这股杀气竟然是冲着艾伦去的？暗处的刺客已经拉满长弓，死死锁定了他的后脑勺。梅丽莎急得大喊一声，可剑矢已经破空而出，直取艾伦的命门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艾伦竟然向背后长了眼睛，一个侧身，剑矢擦着他的鼻尖飞了过去。刺客当场就懵了，他怎么也想不到，一个工匠竟然能躲开这种必杀一击。梅丽莎赶紧冲到跟前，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艾伦虽然表面冷静，但心里也清楚，这帮人竟然敢在王都公然行刺，看来对方已经彻底撕破脸了。看着地上的剑矢，艾伦意识到这帮人已经疯了，再这么下去，别说出城狩猎，恐怕连在王都散步都成了奢望。梅丽莎在一旁抱着胳膊说，早就提醒过他要防着刺客。艾伦虽然心里不情愿，但也只能答应尝试他的办法。梅丽莎趁机开起玩笑，问要不要提供贴身保护。当然了，这可是要收费的。艾伦一听要花钱，立马表示还是自己搞定吧，毕竟这女人的出场费他可未必付得起。梅丽莎虽然嘴上说着可惜，但还是收起了玩笑的神情。她叮嘱艾伦千万别乱来，只要出事随时可以找他帮忙，毕竟他们现在可是队友了。艾伦愣了一下，低声重复着队友这2个字。这个习惯了独来独往的工匠心里似乎有什么东西被触动了，看着梅丽莎大大咧咧的样子，艾伦没再多说什么。梅丽莎盯着艾伦半开玩笑的说，既然你是我认可的男人，要是随随便便被刺客干掉，我可绝对不会原谅你。艾伦头也不回的甩下一句，在升到999级之前，我命硬的很，就算被杀也不会死。看着梅丽莎笑着挥手告别，艾伦独自走在夕阳下，他想起以前玩游戏的时候，自己一直是个彻头彻尾的独行侠，觉得一个人升级更轻松，反正也没人能跟上他的节奏。他曾以为自己会一直这样走下去，可直到遇见了这帮麻烦的家伙，他才发现身边有队友的感觉似乎真的还不赖。不过温馨的时刻到此为止，艾伦的眼神重新变得冷峻。既然这帮刺客非要找死，那就先从他们开
开始一个一个清算干净。第二天一早，艾伦就独自出了门，他看着眼前熟悉的街道，心里却有些感慨。原本以为这辈子都不会和这个地方打交道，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多亏了魔王派系那帮人，他现在不得不站在这里。工会协会这个掌控着全城战力的核心地带，大门就在眼前。艾伦停下脚步，虽然他一向讨厌束缚，但为了彻底解决掉那些麻烦，他必须得进去会会这帮人了。一天前，就在击败水晶奥拉贡之后，梅丽莎提议想要躲避接下来的暗杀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加入工会。艾伦有点不解，这工会到底能起什么作用？梅丽莎解释说，这跟动物成群结队是一个道理，只要人够多，就没人敢随便动你。更重要的是，大工会背后往往都有大人物撑腰，这才是真正的保命符。听完梅丽莎的分析，艾伦总算明白了，那些顶级工会的背后全都有大人物在撑腰，加入他们不仅能给自己找个保命符，还能顺便打听情报。既然决定了，他直接来到了工会协会，准备给自己找个靠山。可问题是，这么多势力错综复杂，到底该怎么选呢？艾伦刚一现身，周围的人就开始交头接耳，大家都认出了这个狠角色。毕竟他不仅刷爆了矿山的记录，还通关了传说中的水晶天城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么强的人居然还没入伙，谁要是能把他拉进工会，那可真是捡到宝了。艾伦没理会这些议论，他发现这里的柜台很有讲究，是按照工会的活动目标来分类的。比如这种征服型工会，目标非常明确，就是专门为了攻略地下城而存在的。除了专门下副本的，这里还有防御型、社交型，甚至还有专门搞收集和讨伐的，种类多到让人眼花缭乱。艾伦看了一圈，发现最火的还是那些什么活都接的综合型，不过对他来说，热门不热门根本不重要。就在他打算继续观察时，一个叫马克思的男人主动凑了上来，他是 B 级工会邓林的会长，显然是冲着艾伦来的。马克思开门见山说，早就听说艾伦是个顶级工匠，想邀请他加入自己的工会。可还没等艾伦表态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声音，让他别去什么征服型工会，要选就选综合型。这下场面彻底失控了，各大工会为了抢艾伦，差点当场打起来，甚至连 A 级工会都放低姿态，开出了各种诱人的条件。围观的人都看傻了，一个才27级的工匠，凭什么让这么多大佬抢破头？有人觉得他等级太低，但更多人相信他身上肯定藏着什么惊人的秘密。眼看场面越来越乱，甚至还有人想用美色拉拢。面对这么多橄榄枝，艾伦却语出惊人，他直言自己只对 A 级以上的防御型工会有兴趣。这话一出，全场的人都听傻了，谁都没想到他会选这么个冷门类型。但艾伦心里早有算盘，这种工会跟官家走得近，不仅情报灵通，还能名正言顺的把武器卖到各个城市，再加上 A 级工会背景够硬，简直就是最完美的挡箭牌。他冷冷的扫视了一圈，放话让不达标地工会赶紧走人，不管开出什么条件都没得谈。刚才还吵个不停的大厅，瞬间变得鸦雀无声。艾伦开出的条件实在太狠，人群走得比他预想的还要快，再这么下去，恐怕一个留下的都没有。就在这时，一阵沉重的盔甲声传了过来，有人接话了，说看来除了他自己，没人能满足艾伦那苛刻的要求。艾伦抬头一看，来人正是金发剑士福林，他不仅是 A 级工会神圣守护者的会长，等级更是高达378级，这种级别的顶级大佬，平时根本见不到几个，现在竟然亲自找上门来。福林咪着眼再次确认，你真的想好了，一定要加入防御型工会吗？福林先给艾伦打了预防针，说防御型工会的规矩非常多，进来之后可没法开小灶。艾伦心里早有打算，他提出先从试用成员做起，这样不仅能观察情况，以后想走也方便。福林倒是爽快，直接发出了入会邀请。随着艾伦指尖轻轻一点，他正式加入了神圣守护者。两人简单握了个手，这桩买卖就算谈成了。福林也不废话，直接带他前往工会总部，这就是神圣守护者的总部。福林把艾伦带进办公室，开门见山地问他知不知道防御型工会到底是干什么的。艾伦心里很清楚，说白了就是到处救火，去各个城镇挡住魔王军的进攻。福林点了点头，接着抛出了工会的死规矩，在这里绝对不允许单打独斗，所有人必须3个人搭伙，而且等级还得差不多。听到要强制组队，艾伦眉头一皱，难道在这里连一个人行动都不行吗？福林的回答很干脆，不行就是不行。艾伦心里顿时凉了半截，要是被强制组队，那升级速度可就慢得没法看了。更离谱的是，福林只让他去负责城市巡逻，说等以后等级高了才能参加真正的防御任务。在艾伦看来，巡逻跟在大街上散步没区别，不仅没法升级，还得防着昨天那帮魔王军的忠诚者，万一在城里被盯上就麻烦了。这种条件确实让人没法干，但艾伦也清楚，现在离开也解决不了问题。他原本还指望参加任务的时候能把自己做的武器发给队友。看着艾伦半天没说话，福林眯起眼睛问了一句：怎么了，艾伦？你是不是有什么意见？看来不谈条件是不行了。艾伦直接摊牌，说自己对巡逻没兴趣，要求直接去参加前线的防御任务。福林头都没抬就拒绝了，只要还在工会1天就要按规矩办事，谁都没有特权。艾伦早就料到他会这么说，他盯着福林提出，如果自己能证明实力，工会就要为他开个后门。福林这下来了兴致，问他打算怎么证明。艾伦的回答简单粗暴，直接打一场吧，只要我赢了规矩就要听我的。看着眼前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新人，福林竟然笑出了声。福林听完直接笑出了声，这种要求他
他还是头一回见，但他根本不打算买账，因为这场赌局对他来说一点好处都没有。他给艾伦指了条明路，先老老实实干上1周，要是到时候觉得不合适，再走也不迟。艾伦心里很清楚，现在继续硬刚下去，只会把路彻底堵死。他只能点头答应。但这事儿显然还没完。福林突然开口说，艾伦的队友已经到了，而且还是工会里等级最低的2个吊车尾。门被推开，进来的正是直树和厨。虽然两人表现得很客气，但艾伦心里却凉了大半截。这等级差距也太离谱了！说好的组队，难道不应该找水平相当的吗？还没等艾伦想明白，直树就先坐不住了。他直接凑到艾伦跟前，满脸写着看不上。在他眼里，这个新来的不仅等级低，看起来还弱得掉渣。这种人组进来，纯粹就是个累赘。厨赶紧拦住直树，让他说话注意点分寸。福林也在旁边帮腔，说别看这小子等级不高，在镇上名气可不小。直树听了更不服气了，他仔细一瞧艾伦的面板，发现对方竟然是个工匠。这下他彻底无语了，觉得这职业简直废到了家。可就在这时，厨突然反应了过来，他盯着艾伦问：“难道你就是那个艾伦？”直树还没搞清楚状况，厨就爆出了一个大新闻：昨天跟梅丽莎一起把那个水晶天空城给拿下的，居然就是眼前这个27级的工匠。这下轮到直树傻眼了。福林在一旁笑而不语。其实他早就盯上艾伦了，毕竟能在那种地方搞出大动静，这小子绝对不简单。艾伦自己都没想到，福林竟然真的愿意收留他。毕竟他现在的等级在工会里确实不够看，但福林却看得很准，能让所有人都在议论的人，绝对不是什么等闲之辈，甚至连梅丽莎都亲口承认，艾伦就是未来的明日之星。初听完已经开始崇拜了，可直树却越听越火大，他觉得艾伦肯定是走了狗屎运，全靠梅丽莎带飞，自己根本没半点真本事。福林看出了气氛不对，干脆提议让他们3个直接去野外打一场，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就知道了。直树这下可带到了机会，他一边推搡着艾伦，一边阴阳怪气的挑衅，说要是现在承认自己若还能少丢点人。艾伦被缠得实在没办法，心里直呼这家伙真麻烦。为了能亲近点，他干脆顺着对方的话演了下去。他摊开手，一脸无奈，承认自己当时确实是个挂件，全靠梅丽莎一个人带飞。这话一出，直树果然露出了得意的笑，但他没注意到福林在旁边看着这一切，眼神里却透着一股深意。直树这下彻底飘了，拍着艾伦的肩膀，一副老大哥的派头，让艾伦这个新人以后多靠他。艾伦也懒得拆穿，顺着话叫了一声前辈，这可把直树给美坏了，带着2人就往森林里冲。看着他们离开的背影，福林忍不住笑出了声。艾伦这演技实在是太烂了，谁会相信一个能把不可能变成可能的人会是个魂经验的挂件？此时的3人已经来到了树精森林，这里的推荐等级是35级，对普通玩家来说，到处都潜伏着致命的危险。艾伦表现得很淡定，他早就研究过这里的怪物，那些树精最擅长伪装，如果没有侦测技能，根本分不清哪棵是树哪棵是怪。他正琢磨着要不要当场搓个侦测道具出来，直树却又开始在那吹牛了，让他别在这瞎担心。在直树眼里，这些树精根本不够看，但他显然还没意识到，真正的麻烦马上就要找上门了。艾伦却突然停下了脚步，他敏锐地察觉到这片看似安静的林子里有一股危险的气息正在逼近。还没等直树反应过来，艾伦低声提醒了一句：“注意左边。”话音刚落，一双血红色的眼睛猛地在黑暗中睁开，35级的树精撕开了伪装，张开血盆大口直接扑了过来。这突如其来的袭击把直树吓得够呛，但他毕竟也是个老手，一个翻身躲过攻击，嘴上还不肯服软，大喊着让厨跟他一起上。2人迅速摆开架势，准备正面硬刚这个大家伙。可他们还没意识到，这只树精的实力远比他们想象的要难缠。直树和厨的配合确实默契，2人一左一右，长矛和制刀交织成网，把巨大的树精死压制住。看着怪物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直树又开始得意了。他一边收招，一边扭头向艾伦炫耀，问他这配合怎么样。艾伦只是冷冷地看着，心里已经看穿了这种教科书式的冒险者打法。面对直树的显摆，他只是随口敷衍了一句还行。这平淡的反应差点没把直树给气炸了。他觉得艾伦就是在装模作样，干脆把长矛一横，让艾伦这个新人上去试试。他嘴上说着会帮忙掩护，其实就想看艾伦被怪物吓破胆，好让他知道前辈这2个字到底怎么写。艾伦没说话，只是静静地走向那只还没彻底断气的树精。这下轮到他出手了，既然前辈这么客气，艾伦也就不装了。他低声说了句：“那就试试。”手心突然爆发出耀眼的蓝光，在直树和厨惊恐的注视下，艾伦竟然凭空搓出了一把巨大的加特林。直树整个人都傻了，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种武器。还没等他开口问，艾伦已经扣动了扳机。本来还想装个热成像精准打击，但艾伦觉得太麻烦了，干脆直接火力覆盖，把眼前的怪物全部扫平。密集的火舌瞬间喷涌而出，刚才还不可一世的树精，在现代火力的横扫下，简直就像割草一样成片倒下。整片森林被火光彻底点亮。直树和厨站在后方看着这毁天灭地的场面，大脑已经彻底死机了。他们终于意识到，这个所谓的新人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怪物。硝烟散去，艾伦随手收起了重火力，一脸淡然地看向直树，语气轻松的像刚散完步，说自己勉强搞定了。一旁的厨眼睛里全是崇拜，直夸艾伦刚才的表现太神了。这下直树彻底下不来台，只能在那硬着头皮死撑，嘟囔着对新人来说还算凑合。可还没等他们放松下来，艾伦突然察觉到
不对劲，一股阴冷的杀气已经悄无声息地锁定了他的后背。一个熟悉的身影从林子里走出来，卢卡斯带着一脸坏笑，死死盯着艾伦的背影，低声呢喃着：“终于找到你了，好久不见啊，艾伦。”结果一轮愣了半天，憋出一句：“你是哪位？”卢卡斯这下心态彻底崩了，他在这儿自我感觉良好，对方压根没把他放眼里，他气得大喊大叫：“在那狼矿你可是让我丢尽了脸！”艾伦这一开口，直接把卢卡斯气得够呛。既然你记得，那这笔账今天就要算清楚。卢卡斯直接亮出底牌，头顶赫然显示着73级。短短1周时间，他竟然硬生生练了8级。他一脸得意的叫嚣：“这全都是为了打败你，艾伦。”可一伦根本没当回事，只是淡淡的问了一句：“这里又不是副本，你打算怎么个比法？”这话里的意思很明白，真要动手等级，可救不了你的命。卢卡斯直接拔出长剑，叫嚣着要在这里跟艾伦1对1。为了这场决斗，他甚至甩掉了所有队友。旁边的直树看不下去了，等级差这么多还提单挑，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卢卡斯反手就是一个怒吼，让围观的人全闭嘴。他现在眼里只有艾伦。艾伦不紧不慢地掏出手枪，好心提醒对方：1对1的话，吃亏的恐怕是你。卢卡斯却一脸不屑，他觉得已经看穿了艾伦的底牌，这把枪打怪物确实厉害，但对付人恐怕只是个吓唬人的摆设。他认定艾伦是在虚张声势。卢卡斯还在那儿吐着舌头，疯狂嘲讽艾伦的武器没用，甚至还建议艾伦赶紧给自己打把剑防身。话音刚落，艾伦直接扣动了扳机，伴随着一声枪响，卢卡斯捂着脑袋倒在地上，他疼得满地打滚，嘴里不停地惨叫。艾伦面无表情地举着枪，冷冷地丢下一句：“抱歉，你的情报早就过时了，刚才只是个警告，下次再敢乱来，子弹可就不是擦边这么简单了。”卢卡斯这下彻底认怂了，一边连滚带爬的逃跑，一边还不忘放2句没用的狠话。旁边的直树看得目瞪口呆，这可是73级的对手啊，在艾伦面前竟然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，还顺带俘获了厨的芳心。现在的他已经彻底成了艾伦的小迷妹。3人继续向森林深处进发，准备去讨伐最后的树妖王。一路上，厨对着一轮夸个不停，直言工匠这个职业简直强得离谱。艾伦倒是很冷静，提醒他们别太依赖自己，毕竟实战经验还是得靠他们自己积累。看着厨那副崇拜的样子，旁边的直树心里开始发毛。这新来的不仅实力强，连风头都快抢光了。眼看厨已经开始打听艾伦有没有女朋友，直树这下彻底坐不住了，他一个箭步冲到2人中间，拼命想要打断这个话题。直树先是找了个借口，让厨去盯着周围的动静，紧接着他一脸严肃地叫住一轮，非要拉着他去开什么战术会议。艾伦觉得根本没这必要，可直树根本不听，强行把他拽到了树林深处，直到确认厨听不见2人的对话。艾伦一头雾水，既然是商量战术，为什么要把厨一个人留在原地？直树终于摊牌了，所谓的开会只是个幌子，他真正想说的是一件关乎男人尊严的大事。还没等艾伦反应过来，直树竟然直接跪在了地上，大声恳求艾伦千万不要对厨动心思。艾伦整个人都懵了，完全没搞清楚这是哪一出。直树干脆把话挑明了，他和厨虽然是青梅竹马，但他心里早就装不下别人了，他一直深深地暗恋着厨，所以看到艾伦表现得这么优秀，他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危机感。再这么下去，他觉得自己一点机会都没有了。艾伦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这种狗血的三角恋剧情对他来说简直就是浪费时间，他只想赶紧解决麻烦，让这2个人原地结婚得了。他让直树放100个心，自己对谈恋爱根本没兴趣，甚至还主动提出可以帮直树打个助攻。直树一听这话，整个人都精神了，赶紧追问到底有什么妙招。艾伦指了指前方的森林，提议等会儿打 BOSS 的时候，2个人可以合伙演一场戏。计划很简单，艾伦先一个人冲上去开怪，但他会故意调低武器的输出，假装自己陷入了苦战。直树立刻心领神会，到时候他再像英雄一样登场，在厨的注视下亲手给 BOSS 最后一击。艾伦冷静地分析着局势，眼前的树妖王虽然看着吓人，但移动速度是他的硬伤，只要直树配合好，单杀他完全不是问题。直树这下可乐坏了，兴奋地直接抱住艾伦的大腿，嘴里不停地道谢，仿佛已经看到了自己英雄救美的名场面。艾伦一脸嫌弃地推开他，让他赶紧注意形象。3人重新集结，朝着森林最深处进发。还没走多远，一个巨大的黑影就挡住了去路。35级的树妖王正式现身，那3只血红色的眼睛透着让人脊背发凉的杀气。直树被这阵仗吓了一跳，下意识地问一轮该怎么打。厨也紧张地凑了过来，想听听这位大神有什么战术。可一轮接下来的话却让2人都愣住了。他语气平淡地说，根本不需要什么计划，让他们2个直接退后。厨听完不仅没害怕，反而一脸崇拜地盯着艾伦，觉得他简直帅呆了。一旁的直树看到这一幕，心里的醋坛子又翻了，刚才的感激瞬间消失，恨不得立刻把厨拉回来。这哪里是助攻，这分明是又被抢了风头。艾伦当场开启合成能力，蓝色的能量在指尖汇聚，唰的一声，一把全新的突击步枪凭空出现。为了配合直树演好这出戏，艾伦特意在后台操作了一下，把武器的威力调到了最低。虽然没法完全没伤害，但起码能保证不把 BOSS 一枪秒了。厨在一旁看得眼睛都直了，他还没见过这种造型的武器。直树也忍不住感叹，艾伦手里的花样实在是太多了。艾伦淡定地解释道，这把枪虽然火力不如加特林，但胜在轻便好控制，非常适合现在的表演
话音刚落，艾伦就扣动了扳机，密集的火舌瞬间吞噬了树妖王。虽然看起来场面宏大，但实际上每一发子弹都在刮痧。巨大的树妖王被打得连连后退。艾伦一边射击一边观察，他在等一个时机，一个让植树闪亮登场的机会。艾伦这演技简直没谁了，他一边开火一边假装惊慌，大喊着武器好像掉链子了，再这样下去自己就要没命了。植树一看机会来了，立马挺起胸膛冲到前面，大喊一声让新人退后，这里交给他这个前辈就行。厨在后面急得不行，想叫住植树别太冲动，可现在的植树哪听得进去？他回头给了厨一个自信的眼神，让他好好看着自己是怎么当大英雄的。就在树妖王的攻击落下的一瞬间，植树一个侧身躲过，手中的长矛顺势挥出，带起一阵剧烈的烟尘。他发出一声怒吼，全身的力量都汇聚在矛尖上，对着 BOSS 的弱点狠狠刺了下去。这一套动作行云流水，场面看起来确实相当震撼。厨在旁边都看呆了，忍不住感叹植树原来这么厉害。艾伦看着植树的背影，心想这家伙虽然平时不靠谱，但关键时刻还真挺像个队长的。照这个势头打下去，解决掉 BOSS 只是时间问题。植树听到夸奖，尾巴都要翘上天了，一边挥舞长矛一边疯狂嘲讽，觉得这巨大的树妖王也不过就是个虚有其表的大家伙。可谁能想到帅不过3秒，植树正准备跳起来给 BOSS 最后一击，脚下却突然打了个滑，还没等大家反应过来，他就直接失去平衡，整个人重重的摔在地上，来了个标准的狗吃屎。厨在后面看得目瞪口呆，刚才建立起来的英雄形象瞬间崩塌的连渣都不剩。艾伦在旁边更是彻底无语，亏自己刚才还想夸他2句，结果这家伙关键时刻还是掉链子了。植树这一跤摔的不是时候，树妖王那双通红的大眼睛已经死死锁定了地上的猎物，震耳欲聋的咆哮声让整片森林都在颤抖。刚才还威风凛凛的植树，现在只能眼睁睁看着那巨大的阴影朝自己压过来，他彻底被吓破了胆，发出一声绝望的惨叫。